给你年薪100万，拒绝。附赠1辆豪车，拒绝。身为绝美面试官的我，做你女朋友也不是不可以。还是拒绝。秦风，求求你来世界500强上班吧。走开，女人，因为老子今天不上班，我要回家打游戏。问我为什么这么拽？因为我穿越回到了10年前。现在赚钱，哪怕成了小马哥，赚的 money 在末日来临时，也不过是一堆废纸。穿越回神域公测开服前一天，你背后藏着的秘密，我作为穿越者，可是一清二楚。神域的技术源代码来自高纬度文明的主神，同时带来的还有游戏中的怪物。最终，游戏对地球进行了全面入侵。前世为了赚钱给妹妹治病，我选择了100万年薪。继续吧，一路高升至全球副总裁。但这令我错过了神域的公测。当我注意到这款游戏的时候，已经落后其他玩家太多了，以至于我无法在地球末日之战中力挽狂澜，最终战死。神域游戏头盔5000一件，神域游戏舱100万一台，至尊游戏舱也太贵了。你懂什么？光凭里面奖励的稀有天赋，它就值这个价。老板，这里的商品我全部承包了。什么？哪里来的土豪？有钱人不用排队啊！有钱人不用排队啊，用得着大呼小叫吗？你把我这商品全包了，我明年怎么开呀？不就买个成人用品？上一世我赚的钱全给妹妹治病，只买了最便宜的游戏头盔，结果得了个维修费1%的垃圾天赋，坑得我吐血。多少个夜里，我都后悔没买到至尊游戏舱。上一世的今天，有一名宅男在这个游戏店里买了一盒成人用品，从中开出了神域最大的奖励，拥有神级天赋的神域戒指，这才是这家店最有价值的神域游戏舱。感谢使用本产品，祝您幸福愉快。感谢使用，玩的安全。祝您玩的快乐。怎么还有语音提示啊？这位小哥哥需求这么大吗？莫非他……我是处男，我骄傲，我为国家省塑料。神域游戏启动中，华夏大区江南武器连接中。请选择你的职业种族和身份。前世我是弓箭手，对这个职业的理解可以说是出神入化，不过还不及前38步，有15步，是这里的。您触发了神域唯一隐藏幸运事件，获得古神祝福卷轴成衣。在前世，我也是看国外大神的攻略才知道这个隐藏事件。创建人物时，幸运加10万，很可能触发幸运事件。我对人类主线任务非常了解，我选择人类高级贵族弓箭手。恭喜您触发了幸运事件，您的弓箭手职业升级为隐藏职业皇家弓箭手。皇家弓箭手效果加10%远程攻击伤害，加10%远程攻击距离，加1星资质。不愧是幸运加10万，皇家弓箭手要比弓箭手加5%的天赋厉害多了。恭喜您触发了幸运事件，您的种族身份升级为亚龙后裔。古神祝福可以啊，深深将我从人类高级贵族变成亚龙后裔。幸运儿，你即将觉醒自己的天赋。终于来了，神域戒指的神级天赋，居然有攻速加倍。简直就是双倍攻击力，这对于弓箭手来说就是神迹。古神祝福额外触发奖励，天赋超取1岁，您获得了一项神级天赋5倍攻速。5倍攻速！原本只能攻击1次，但5倍攻速下却可以攻击5次。上一世我就是因为天赋太烂，现在抽到这个神技，可算是熬到头了。而且没完吧，我都已经感觉到你的温度了，古神。古神祝福触发，您的神级天赋5倍攻速提升为超神天赋10倍攻速。10倍攻速！
能承受这种攻击的，也只有神了吧？尼玛！连神也敢暴虐一顿，我的 ID 以后就叫暴君了。勇敢的冒险者，村里的农田正在遭受一群皮皮猪的骚扰，如果不制止他们的话，村子的粮食将会减产。你愿意帮助我们吗？哇！接受！接受！接受！趁现在！离奖励的10个金币又进一步，今天的午饭和晚饭都有着落了。可不是，金币可以直接兑换人民币，比率1比0.9，不少人打算靠这个发财呢。听说各大网游公会、电竞俱乐部，甚至不少财团公司都下城打金挣钱。那我们赶紧找下一头皮皮猪。哎，怎么回事？皮皮猪呢？幸好神谕戒指可以让悠悠战提早5分钟开服，让我有机会提早接任务，破了全地图的关。减速棒配上冷却灵鸟，也够普通使用，可以说是风筝流弓箭手的神技。附身好气灵，射他一礼，他还不计前嫌。把我的绿色技能升级为了紫色技能。这些猪素质真变态，攻击和血量都是玩家的几倍，正常玩家岂不是组队才能刷？不过不需要，燃料消耗也太快了，根本无法无限使用10倍攻速和暴风雪射击。幸好当时用全身装备换了金币，买了一堆来用，不然实在不够耗的。您的暴风雪射击成功触发攻击特效暴风雪。好吧，竟然是触发了1/1000概率的暴风雪，起码解决了200头皮皮猪。最重要的是，300块猪皮收集完成。村长这个看似普通的任务，如果领取之后带着300张猪皮、300个蛮牛之角、300张蜥蜴皮、300个魔狼之眼去交任务的话，那么不仅能获得海量奖励，还将开启一个新手村唯一隐藏任务。这片蛮牛怪区被我们包了，大人赶紧滚，别找不痛快。东边就是我们霸气工会的地盘了，西边由布拉德工会接管。唉，这些大工会仗着人多势众，一点肉也不分给我们。太过分了！相比其他服务器的新手村，怎么我们服务器怪的数量少那么多？游戏搞真钝。就是啊，我看别的服务器都有人升级了，我们才打这么点怪，想要升级得打到猴年马月去啊。根据官网的资料来看，只有法师技能暴风雪才能造成这种大雪。不过那可是20级的技能啊，加上全服怪物还莫名变少，难道有高玩在搞事情？这怎么可能？一定是我看错了。才刚一开服，这个暴君怎么就3级半经验了？蛮牛之角和蜥蜴皮都收集完了，魔狼之眼还差200多个。按照这个进度，今天就能凑齐隐藏任务材料。
新手村排行榜第1的暴君，我是蔷薇公会会长血色蔷薇。血色蔷薇，你的等级竟然远超同期玩家，太厉害了！为了不让人猜到自己拥有神域戒指，特意隐藏了信息，想不到还是慢了一步。我想起来了，血色蔷薇，前世末日之战里的国战主力，被誉为江南服务器2大女神之一。我代表蔷薇公会，正式邀请你加入我们。公会有很多小姐姐，还能为你提供充足的资源，带姐姐一起变强，好不好？我选队友向来看重对方的实力，你有什么装备换几套发来，我验验货。这是要考察我的实力底蕴，得把每个部位都拍清楚，好好展示。推甲装备蕾丝裙白板，转过身来翘起臀部，裙摆还自带 buff 纹路，你还懂得不少。骑士的誓言护胸黑铁，束腰加5点体质，胸前还有小细节，装备也就新手水准，平平无奇。想不到神域女神竟是一个胸大无脑的家伙。大胸妹，你的姿势比装备量也多了。至于入会，我喜欢独来独往，所以拒绝。谁是大胸妹啊？你根本不是要验货，就是故意耍我！这个混蛋暴君居然叫我大胸妹，我跟你没完！看来我用暴风雪秒杀了几百多头猪，刷出来一个隐藏 BOSS。冲！手上有全服最好的装备和奖励，拼了这条命也值！快后撤防御！皮皮猪王要准备用 AOE 招式了。哎，前线摆摊，装备技能书先到先得，不耽误各位抢手杀。NPC 全被皮皮猪王波及致死，隐藏任务交不了，把刷怪爆的多余装备拿出来变现吧。大家都在打 BOSS， 怎么有人在这摆摊啊？有毛病吧？现在刚开服，这人手里能有什么货？是黑铁装备，而且是2件。还有技能书战士强力打击，这把骑士职业的专属武器，从属性来看就是黑铁小极品，这是同期根本看不见的好货。暴君，这些装备多少钱？我全都要了。黑铁武器2000斤，黑铁护肩800斤，7件白板打包500斤，2本技能书打包500斤。不过现在看来，不止你一位对我的货物有兴趣。小兄弟，蔷薇公会给你多少钱？我霸气公会出双倍。喂，我先来的，有钱了不起啊！抱歉，美女，有钱就是了不起。依我看，不如这样吧，2位会长出价，价高者得，你们看怎么样？我出3倍，出4倍、5倍、 6倍、7倍。这些大公会的会长真是有钱。但若传出去，会长花了几万金币买了2件黑铁装备，怕是会被消失大冤种了。10倍，小兄弟，多个兄弟多条路，把装备卖给我霸气公会，在神域里，我保你横着走，不然得罪了大公会，这游戏就不好玩了。暴君，不用怕霸气公会，蔷薇公会的小姐姐们以后会罩着你的，放心吧。这下好了，不管把装备卖给谁，都会得罪另一个大网游公会。以大公会冷酷狠辣的行事作风，估计这个暴君以后免不了要被追杀。38000金币，所有装备技能书打包卖给蔷薇公会。暴君，看来你还是蛮有眼光的。我们蔷薇公会绝对比霸气公会有潜力。抱歉，第一，我看他不爽；第二，卖给你，只是看你比较大而已。你这个流氓！迟早用本小姐的惩戒之锤收拾你。最重要的一点是，我暴君从不接受别人的威胁。那么，可以交易了吗？好，暴君、蔷薇公会，我记住你们了。我霸气公会以后总有机会跟你们算清楚。皮皮猪王还剩10%血量，是时候出手了。大公会下场了，我们手快点，有机会拿到首杀的。什么？这些大公会居然背后捅刀，太无耻了 ！BOSS 就交给我们大公会就行，3人不配分一杯羹，回村歇着吧。一个不留，趁皮皮猪还在攻击，彻底清场。在前世，我见过太多这种画面了。击杀野外 BOSS 最危险的不是 BOSS 本身，而是同一阵营的玩家。卖你的货去！敢靠近 BOSS， 老子非剁了你丫的！你
尼玛小宝贝，竟敢伤我兄弟，我腻歪了吧？上！装备和等级都太差了，杀起来一点都没成就感。操他妈的！有人来抢 BOSS 了，兄弟们，跟我干了他！一个弓箭手也敢来抢 BOSS， 不知道死字怎么写的吗？不要以为攻击高、攻速快就牛逼了，你才几个人，寡不敌众。那个叫暴君的，赶紧一边玩去，否则你就是我布拉格工会的敌人。部长，那个弓箭手杀了我们好几个兄弟，我们要不要暂停输出，先搞他？不用 ，BOSS 马上就要死了，要抢到最后一击，经验奖励就全是我们的。一个弓箭手而已，翻不起大浪。黄金皮皮蛛王不仅是整个江南服务器的唯一一头新手村隐藏 BOSS， 也是整个华夏大区杀出来的第一头隐藏 BOSS， 所以奖励一定十分丰厚。好，不抢隐藏 BOSS 首杀了。就凭他们，一时半会儿也杀不死黄金皮皮蛛王。大公会与大公会之间也有差异，他们根本无法跟霸气公会相提并论。小兄弟，真小看你了。你的伤害看来比场上所有人都强，现在不搞定你，后患无穷啊！不如现在就清算我们的恩怨。喂，霸气无双，暴君是我们蔷薇公会找的，你对他出手，是不是想与蔷薇公会为敌？角色蔷薇。我现在看着你的骑士的誓言长剑就来气，现在你也红名了，红名的死亡惩罚可是掉2级经验，100%掉落物品，杀了你，你的装备就是我的了，杀！今天我就让你们知道得罪霸气公会的下场。暴君，听姐姐一句劝，先离开这里吧，我也只能自保，赢不了的。全体 PK 模式启动。大兄妹，我也劝你一句，现在带着你的人赶紧离开，因为这个 BOSS 我承包了。暴风雪，所有工会成员立刻脱离战斗，退出广场。撤退！会长这是要干嘛？这群小美女怎么不打了？你看。这下罩你的人也识趣的跑了，在新手村中，我们霸气公会就是第1大公会，我就是天王老子，今天看谁还能救你。哦，是吗？刚才还大晴天，怎么突然就下雪了呀？我惹你马！发生了什么？暴君一个人把霸气公会、布拉格公会，还有好几个公会的近千号人，全都给秒了，太变态了吧！风雪不是法师20级的大招吗？里面的玩家根本扛不住，我们公会恐怕也会落得如此下场。没了这群碍眼的家伙，这下终于可以好好单撸 BOSS 了。哼！可恶 ！BOSS 的首杀明明应该是我的。嗨，大兄妹，要不要跟我交易一波？你全家都是大兄妹！我大吗？呸！老流氓，恶心！报警！哎，算了，本来报了这么多白银装备，我自己用不了，还打算卖出去的。既然某人不领情，那我只好找别人去喽。什么？白银装备？暴君，我们蔷薇公会的小姐姐们最热心了，有用不到的装备，先卖给姐姐们吧，价格好商量。
3个白银宝箱，2件白银装备，还有上千件白板和10件黑铁，得拿下，绝不能让他把装备卖给其他工会。这些我全要了，我出10万金币。大兄妹，你还挺实在的，成交。神域第1天就挣了12万多块，比什么100万年薪高多了。那个小哥哥好帅呀，要不要去撩一下？一个人来西餐厅吃饭，不会是个寂寞的富二代吧？哎呀，算了，看他的穿着都是最 low 的国产货，估计就是穷小子想来西餐厅钓美女上钩。950他们的极大工会正在奋力围攻 BOSS。突然，一个在角落里摆摊的弓箭手玩家起身来到广场，咔咔几剑，瞬间秒掉了几名工会玩家。而后，这名弓箭手释放了一场暴风雪，将全场的近1000名工会玩家全部屠杀，最后一个人单撸死了 BOSS。弹幕太夸张了，正常来说不是先质疑我开挂吗？也是，人人都知道神域靠着联合国几个大国背书，绝对没挂。但我知道这游戏开发时故意留下来的后门，也是神域最大的秘密。我现在所处的进度，除了拿下隐藏 BOSS 首杀，还有另一个高玩必争的目标——新手村唯一副本天灾营地。因为天灾营地的奖励实在过于丰富，所以神域为副本设置了超高难度，而且只能通关1次，里面连最小的怪物也是精英级别。天灾营地是5人副本，要攻略它必须组建5人的工会队伍，我得好好制定攻略计划才行。你好，先生，您一共消费2825元。你好，先生，您的卡内余额不足。怎么可能？糟了，忘了那笔钱用来偿还之前妹妹那笔治疗费了，看来只能使出那一招了。小姐姐，这顿饭钱，请问我可以肉偿吗？看吧，我一开始就说了，这就是一个穷小子，装什么大尾巴狼？来高级餐厅吃饭，没钱吃饭就不要来高级餐厅。这是秦风先生的钻石卡，他在本餐厅和本餐厅的所有分店一律免费。啊，面试官小姐，这位小哥哥竟然有钻石卡，这种卡全国都没多少张啊！怪不得这位小哥哥不带钱。怎么可能啊？你就是秦风啊？姐姐可是念叨了你1天呢。今天谢谢你们了，不过我真的不想去上班，饭钱我会还给你们的。这倒不必，这里是我们家的产业，一顿饭钱就免了吧。这家餐厅是魔都首富的产业，难不成你们是首富向华龙的女儿？怎么，首富女儿做不了你朋友？一个拒绝100万年薪，执意回家打游戏的人，真是太特别了。那天你离开公司后，我和妹妹就跟在你身后，亲眼看着你在游戏店拆了一堆成人用品，拿到了1枚戒指。你是天才精英，我相信你不是吃霸王餐的人，所以发生了什么事了？你真的在游戏里1天赚了10万？不骗你们，要不是妹妹的医药费，我今天也不会出现付不起钱这种糗事。凭借我的游戏实力，1天10万只是个起点，具体怎么赚的，我无法跟你们明说。无论如何，我都要赚钱治好我的妹妹，光凭年薪100万是远远不够的。秦风哥哥，我们建一个微信群吧。我叫丽娜，姐姐叫吉娜。这张香根鸢尾的钻石卡给你，以后来这里都免单，而且有什么需要都记得找我们哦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们姐妹俩包养的小白脸啦，专心打游戏就好。我们看好你的游戏实力，决定投资你。我们房间就在楼上，来深入交流，教我们玩神域吧。快走吧，秦风哥哥。那个钻石卡真的可以随便用吗？当然了，我们可不会骗你呢。哎呀，我看你脸色不好，年轻人要注意身体，别玩太过了。我昨晚是跟首富2姐妹折腾了一晚，但你从建模能看出个什么？我年轻的时候也耍过一手好棍。不想听你这些，我要交任务。勇敢的冒险者啊，真不敢相信你竟然搞到了这么多战利品，你的所作所为真是令人感动，请接受我们村子的一点小小意思。好吧，奖励非常不错。还有，勇敢的冒险者，你现在已经证明了自己的勇敢。而现在，你愿意接受更强大的挑战吗？看来是触发下一环隐藏任务了。守护美丽的新手村，是我义不容辞的责任。很好，冒险者，有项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。在村子南面的山谷之中，藏着一群天灾军团的爪牙，
他们在刺探帝国的军情。请问你愿意去除掉他们吗？这是全球唯一任务，那奖励绝对丰厚，接受。天灾军团十分的狡猾，你必须一次成功。什么？居然有限制条件？任务不能中途退出，必须一次成功。看来下副本前做好完全准备，比如提前上好厕所之类的。暴轩，我们整个新手村的所有工会杀到你一级。你们埋伏在这，不怕我一个暴风雪把你们全灭了？我就不信你会有那么多暴风雪在卷轴。暴君，把你的装备脱下来，今天我们可以饶你一条小命。哦，原来你们埋伏在这里就是为了我这身装备。先说好，暴君的白银头盔归我们布拉格工会，其他的你们随意。我们工会要暴君的白银戒指，老娘要暴君的内裤。哦呸，是那个白银裤子。霸气无双，怎么不说话？是不是在找黄金皮皮猪王掉的装备？在这里呢。我给你们展示一下，这就是穿刺特效。啊！简直就是对群神技啊！简直是同工不同命，我也想要把带穿刺的传功，太嚣张了！远程队杀！暴风雪，看我野蛮旋风！这游戏还能不能玩了？连 NPC 都抱着暴君！我操！村长爷爷，别杀我！到底这算谁埋伏谁？有事，你作为我们村子的荣誉村民，我们绝对不容允许你受一点伤害。谢谢村长，我感受到了家的温暖。竟然是一个拥有主动技能的装备，还真是十分的稀有。暴君，你没事吧？姐姐来救你了。怎么一地装备？没干什么，就是和村长一起杀了几个人而已。大兄妹，来得正好，你先别动。放我下来！秦风，你个死变态！哦，原来还可以当控制技使用。好多人呐！那可不，全球的大公会为了手杀的全球横幅和专属奖励，都在拼命抢进度呢。全球横幅啊！要是我们公会能拿到手杀，直接就能跻身世界顶流了。那必须的，到时候全服都能看到我们公会的名字。快看那边！蔷薇公会的人都已经10级了，人家霸占了新手村最好的练级点。高级会员练级，还有低级会员电刀，升级效率直接拉满。还不是靠氪金？蔷薇公会全是土豪玩家，系统送的经验药水就没断。蔷薇公会，全力攻略天灾营地。尊敬的暴君，您要建立的工会离恨天已经创建好了，原本需要支付1万金币，不过您对新手村有莫大贡献，给您打个8折，只需8000金币。神域这公司是真狠，建个工会都这么贵。不过为了首通副本的工会专属奖励，还是得自己建工会才行。哇！8级大神带队通天灾，我没看错吧？哈哈！唉，一群有眼无珠的家伙，白送的躺赢机会都不要。谁呀？吓我一跳！原来是大兄妹，你怎么成这副鬼样子了？我带着蔷薇公会下了3次天灾营地，每次都被虐得团灭，里面的怪物根本不是现阶段能抗衡的，太恐怖了。看到你的招募喇叭，你确定能拿到手杀？100%能拿到。太好了，我包下4个位置，你跟我进蔷薇公会队伍吧，我们有最充足的药剂储备。想跟我一起过天灾营地，只能进离恨天，而且规矩我已经说清了，副本里所有掉落，包括装备材料，全归我所有。你疯了！整个新手村除了我们蔷薇公会，其他公会都被你得罪遍了，谁会愿意跟你组队？哼，你看，这不就有人来了吗？哼，这种 ID， 你该不会碰上油腻中年土老板了吧？这位兄弟，我这就拉你进会。开服这么久了，怎么才2级？这土豪是怎么玩的？再说我带一个2级玩家开荒10级副本，是不是太过分了？未来我的工会成员必须是精英中的精英，上辈子见识过不少实力变态的玩家，这一世一定要把他们都招进来。至于这第1豪嘛，等下完副本就把他踢了。足足刷了几百条，50万贡献度，差不多花了50万金币。
折合成现金有50万啊！这个土豪还真有点任性。喂，你怎么样也会留个位置给我吧？对吧？对吧？会长，你终于来了，我迫不及待要跟着你大干一场了。这个人，这个等级真的没问题吗？暴君大佬终于要攻略天灾营地了。你们看，这2级战士就是刚才疯狂刷喇叭的第1行。毒五毛，撤退3分钟内必团灭。离恨天工会开始攻略天灾营地。这环境有点离谱啊！这些怪物不搞卫生的吗？忍着点儿，天灾营地本就是亡灵族的据点，环境只会更恶劣。一个10级小怪竟然有3个技能，魔抗还带吸血，这属性也太变态了！大家小心，这里的小怪很难缠，特别现在我们带着一个2级小号，一不小心就会团灭。啊，美女会长，你这是嫌弃我没用？这些都是天灾军团，头目是强大的巫妖龙马尔蒂斯，那可是整个地狱阵营中最精锐的力量之一。上一世就是天灾军团率先入侵现实，导致世界末日。这就是天灾营地的怪物，装备也太好了吧！不要贸然惊动他们，得一个怪一个怪拉过来打，这样最安全。跟上，别掉队，只管捡我杀怪掉落的装备，其他不用管。哇，这就是网游吧？真好玩，什么都不用做就能捡好东西。这辈子从没打过这么轻松的高难副本，暴君大佬也太顶了！这些骷髅兵明明一直就能追着我们工会全队打，3次团灭我们，怎么到了他手里就跟垃圾一样被随意碾压？他肯定是利用了 bug， 不然根本不可能这么强。大佬牛逼，这走位简直神了，一件一个，帅炸了！真是的，全程就捡装备，一点参与感都没有，搞什么啊？摆正你的态度，对暴君大佬放尊重点。我们4个能在这高难副本里安全舔爆，全是蹭了暴君大佬和离恨天的光。要是没有大佬，我们早就被骷髅兵撕成碎片了。你就是暴君的大舔狗！舔大佬怎么了？能跟着大佬躺赢拿手杀，我乐意。无可救药。我的天，足足几百只！大佬这是要把整个副本的怪都拉走吗？终于见到了天灾营地的 BOSS 了，4个技能的确有点强度。愚蠢的人类，接受死亡的审判吧！被冲锋到会有一个减速50%的 buff， 看来要跟 BOSS 拉开距离才行。是死亡缠绕，被缠住就会定身2秒。足够深厚的小怪们杀我10次了，简直就是风筝流弓箭手的克星。幻影射手，幻影射手，村长宝箱开出的技能还真不错，派上大用了。骷髅骑士长房间中，把骷髅骑士长和几百只小怪一起全部搞定了，这怎么可能？
等等，先别过来。哦，看来第4个技能不死诅咒，让你有一次复活的机会，不过结局依旧不会改变。这就是他的真正实力，这种天赋根本不是正常玩家能做到的。谢谢你，我的灵魂终于自由了。你不是普通的冒险者，你是巨龙的后裔。安息吧，老骑士。能接住一记骑士冲锋后还活着，你身体还挺抗震的。你这家伙乱瞄哪儿呢？暴君大佬牛逼！过了，终于过了！怎么回事？预料中的奖励迟迟没有降临，而且 BOSS 也没有爆装备，不会他喵的 bug 了吧？啊！怎么回事？动不了了！大佬，什么情况？好黑啊！我什么都看不见。哎，怎么突然黑屏了？还感觉浑身发冷。哎，你看，有公告，难道谁触发了什么隐藏任务吗？关我们散人屁事啊！一天天的，我们服务器是真多。一个未知的强大存在降临，想不到指的是我最大的愿望——天灾军团之主巫妖龙马尔蒂斯。没想到在这蛮荒的地方，竟然诞生了拥有龙之血脉的冒险者。我巫妖之龙马尔蒂斯，现在给你一个机会，加入天灾军团，我将许诺你为一名亡灵领主。没想到前世毁灭地球的大 BOSS， 这一世竟然邀请自己叛变，而且还许诺了自己一个超级隐藏职业。前世不少玩家背叛现实世界，投入了亡灵的怀抱，就算是地球毁灭，那些高阶亡灵依然可以在游戏里获得永生。可这永生是建立在亿万生命的骸骨之上，而且我不可能抛下我的妹妹。为什么要招揽我？你让我失去了一个玩具，我当然是拿你来填补了。抱歉，我拒绝。愚蠢的凡人，那我就赐予你死亡。完了，看来这次隐藏任务要失败了。马尔蒂斯，这里不是你的地盘，回到你邪恶的地狱里去吧。是龙族的光明之力觉醒。凡人，本龙记住你了，等着吧，本龙还会回来找你的。操了，得罪了大 BOSS。巫妖龙，你走就走吧，还给我上了一个诅咒，攻击自己的敌人，攻速移速减20%，这简直就是神技好吗？至于亡灵玩家来杀自己，确定不是来送人头的吗？凡人，你身上中了巫妖龙的诅咒，不过不用担心，我会用光明神力帮你去除掉。尊敬的龙神大人，多谢您的好意。不过作为一名龙之后裔，我想用自己的力量来战胜这个诅咒。很好，凡人。相比于你稀薄的龙之血脉，你的勇气更令人赞叹。龙族已经太久没有新的龙族诞生了，到光明教会来找我，我会考验一下你是否有资格成为一头真正的巨龙。史诗级任务，居然是最为稀有、奖励最为丰富，当然也最难完成的史诗级任务，必须要接受。凡人，你的勇气果然没有让本座失望。那么，在离开之前，再让我送你一点小礼物吧。啊！凡人，我在光明教会等着你。暴君，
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哇，好多装备啊！快看，会长通过天灾营地了！可恶，又是暴君！没看错吧？我是喝醉了吗？我们也才刚摸清 BOSS 的招式路数，连第二条命都还没碰到。离恨天不像是米国人的新工会，倒像是华夏本土的风格。What the fuck！ 离恨天到底是什么鬼？给我去查！什么？离恨天是个华夏的工会？离恨天，华夏的工会，竟敢踩在我头上！守门精英怪召唤的骷髅海很难处理，我们尽力了。我们输了，但还是希望大家继续支持 Speed。终于收集起整套刽子手套装了，谢谢你，骑士长，爆出了最需要的装备。这家伙把什么好装备都进价到他手上，就他这面板，用得来那么多装备吗？我就喜欢把东西拍到手的感觉。暴君，你那本橙色技能书卖吗？我出100万，不，150万。抱歉，我不打算出售它。反正你是弓箭手，这本技能书你也用不到，你留着有什么用？说不准我会遇上什么机缘，能用上它呢。好了，拍卖的钱我收到了，我们就此解散吧。第一豪就不踢了吧，工会里留一个神豪也挺好的。哼，通完副本就将本姑娘踢了，无情！你忘了自己有工会吗？哦，玩了一天，还有个项目要谈，先下了各位。哈哈，这个游戏有意思啊！怪不得两个女儿最近都这么沉迷。想不到我向华龙刚跑，就遇上这么厉害的大腿，抱对大腿就成功了一半。这句话真对，这沈玉精灵刻薄政要，不惜倾国之力去攻略，匪夷所思。难道老爷谈金融合作项目的人已经等很久了？有一件重要的事，先去看。啊？这边的可是100亿的投资合作方案！100亿这算不了什么，立刻通知魔都，安排上万家属进军神域。暴君大佬，在你成为真正的大腿之前，就让我来好好投资你，给我超越100亿美金之上的回报吧。不愧是荣誉村民，让我看到了将天灾军团彻底铲除的希望。以后这就是你的了。想不到机缘转头就来，我能学习法师的多重分身了。新手村已经没有留恋，我要去大主城了。神域的技能罕见度越高，需要的经验就越高。橙色技能更是夸张到爆炸，我手剑学这么早干嘛？大家全力输出，区域 BOSS 就要倒下了！暴君，你在干什么？各位，我要告别新手村了。怎么感觉这群人口是心非？太好了，这尊瘟神终于走了！终于可以去高级区域打怪了！在很久很久以前，统治这片神域大陆的是2尊拥有造物主之力的神龙。一尊为象征秩序、和谐的秩序神龙，一尊为象征混乱、邪恶的混乱神龙。
两尊神龙因理念不同而引发战争，天地变色，山崩地裂。原本完整的大陆四分五裂，化作如今的群岛格局。这些不同的群岛，就是不同的游戏大区。华夏大区江南服务器也只是其中的一个小岛。二尊神龙胜负未分，身负重伤，而两尊龙神的代言人们，秩序龙族、混乱龙族正式登上了世界的舞台。每个服务器里每个种族的命运，也都由这个服务器的玩家来决定。前世太阳国主攻亡灵种族，导致服务器上的其他种族基本被灭族。冒险者，请选择你要前往的目的地。圣盔城位于大陆的东侧中部位置，靠近无尽之海，是5大种族的交汇点，也是第6次日食战争爆发的地方。在圣盔城开荒难度非常高，但各种奖励也十分丰富。我选择狮心帝国圣盔城。冒险者，圣盔城只对真正的勇士开放，您必须穿越危险重重的迷雾森林，才能获得圣盔城的认可。不愧是 SSS 级开荒难度的圣盔城，上来就是一个强制任务。任务奖励是不错，但失败的惩罚也太恐怖。扣除1000点声望，基本上就接不到圣盔城的任务了吧？不就成废号了？迷雾森林差不多就是个大型副本，指南建议5名玩家组队挑战，这可都是经验和奖励。我选择单挑。居然在这里遇到了地精。地精是一个中立种族，地精不像人类建立了庞大的王国，而是组建了地精风险公司。地精的最大特点就是科学工程学特别发达，搞好地精的声望，对于以后工会建立领地那可是大有帮助。亲爱的地精朋友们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助您的吗？抱歉，我们不信任你。你好，这里是500个金币，希望金钱能见证我们的友谊。嘿，我给你500个金币，你别骚扰我好吗？这位帅气的地精，我们能不能解军仇呢？我们是地精，不是哥布林。一般无法接这种 NPC 的任务，只能是声望不够。地精是中立种族，性格偏执，并不认可除地精声望以外的各大主城声望。而现阶段玩家们基本都没有地精声望，所以接不了任务也很正常。亲爱的暴君先生，请等一下。听闻您在龙族中有着不错的口碑。请问，您愿意帮助我们这些可怜的地精吗？什么？愿意，当然愿意。接受任务。巨龙一定不会看走眼的，请带领我们一起前往圣盔城吧。想不到光明之龙送自己的100点龙族声望，还真派上用场。我操，地精怎么跟这小子掺和到一起了？怎么回事？我去，这家伙狗屎运啊！接了地精的隐藏任务。先站住！这个地精 NPC 是我们幻视公会发现的，岂能让你小子随随便便拐走了？被幻视公会的人盯上，这小子完蛋了。幻视，那可是江南地区的10大地榜公会。感觉 Speed 的公会也想横插一刀。NPC 留下，不然得罪我们幻视的下场，可不是你一个小小玩家承受得起的。那么得罪我的下场，你们幻视承担得起吗？暴君，不就是那个手杀天灾营地副本的家伙？这装备比我们幻视老大万世狂徒的豪华。暴君，这件事别以为就这么完了，我们会汇报给皇族老大的。别说是一个幻视，就是华夏区唯一的神榜公会星辰来了，我也丝毫不惧。穿过迷雾森林至少需要1个小时的时间，不过这群地精极度虚弱，大大拖慢了行进的速度。勇士，我预感到一群被污染的生物就在附近，请您务必保护好我们。这个护送任务竟然可以刷地精声望，这可是非常难获得的东西啊！
巨龙果然没有看错眼，您的战斗技巧实在令地精惊叹。神域里一些稀有 NPC 会拥有个人好感系统，这莫如居然是个英雄 NPC。英雄 NPC 比较强力，还能被玩家招募，甚至做一些不可描述的事情。在护送地精的状态下，每杀一只怪物都能增加声望和好感度。如果我带着他们刷怪，那声望和好感度岂不是能刷到满？莫多先生，为地精效劳是我的荣幸。好的，勇士，那让我们继续出发吧，我们一定会安全抵达圣盔城。那么，请跟我来。看来，在我刷迷雾森林地精声望和好感的这几天期间，这些大公会开始逐渐追上进度。不少玩家掠过天灾营地，直接前往各大主城。可惜他们就此少了副本奖励，一步慢，步步慢。所以，9成选择圣盔城的玩家根本过不了迷雾森林这关。不好，这几天都在刷地精的好感度，忘记他们俩了。乱说什么呢？我只是刷了几天 NPC 的好感度而已。呵，这游戏里我拼命刷地精好感，现实里被富婆疯狂刷好感，想不到我秦风终究还是成了地精了。真是太强了，勇士！这声望和好感度，已经是普通玩家做上千个地精任务才能达到的进度。是谁把本王从沉睡中惊醒？竟然有隐藏 BOSS， 早就觉得迷雾森林没那么简单。出来吧，我的小树人们！地精的朋友，请保护好我们，您将获得地精风险公司的重谢。接受，反正要撸 BOSS， 多一个任务就多一份奖励。渺小的存在，接受本王的缠绕吧！这是逃跑了吗？修复吧，本王的活体束甲！咦，本王自由了。宽恕不存在。等等，杀了小王，您只会得到一块烂木头；但如果您选择宽恕，小王将献上这些年收藏的宝物。好，什么宝物？金币、装备，我还有一件神秘披风，就此献给勇士。我的史诗级任务《巨龙觉醒》序章，正好要去圣盔城的光明教会，这个披风可以顺便上交。怎么，这点小东西就想打发我？我看你是不是不知道死字怎么写的？勇士饶命！勇士饶命！小王还有一件宝物献上。这是小王在战场上寻获的恶魔宝物——恶魔血瓶。有这东西，不就等于多了3条命？是我染上了恶魔之血，让整个迷雾森林都因我而被污染。不愧是6次日食战争的区域，传奇宝物随便捡。我的朋友，您又一次拯救了地精的生命，毫无疑问，您是地精最好的朋友。终于是友善了，这个声望足够一般工会努力2、3年。笑喷了，刷个没奖励的副本，这位暴君怕不是想出名想疯了吧？跟第一梯队的玩家已经拉开等级差了，看来是凉了。有没有赚到自己知道就行了，真正的奖励在圣盔城内等着我呢。我的朋友，圣盔城到了！跟我来，地精风险公司就在圣盔城的贸易区。原来是大兄妹。暴君弟弟，怎么才到圣盔城？怕不是想在迷雾森林里养老啊？你们工会能全通天灾营地，没有我刷出来的海量白银装备，你们现在还卡在副本门口呢，
这可是天大的人情，要是不认这个人情，我可不介意亲自上门，把你们工会小姐姐的装备一件一件脱下来回收抵债。哼，暴君死流氓！确实得谢你，不然我们也不能这么快进主城。服了你了，暴君弟弟，算我欠你一个人情。我的孩子，你终于安全归来了。父亲，我没事，是这位勇敢的人类救了我，他是我真诚的伙伴，你一定要好好感谢他。暴君先生，我是圣盔城地精公司的高级经理莫迪蒙，感谢您救了我的孩子和族人。父亲，这点奖励根本不足以表彰勇士的贡献，别人会笑我们拉兹克家族不懂感恩图报的。这个容父亲考虑一下，你们先在会客厅休息。拉兹克家族，地精董事会7大家族，每一个都财富通天，家产万亿。这个默多竟然是地精7大董事家族之一的拉兹克家族的后代。放心吧，我的父亲是圣盔城地精公司的老大，他一定会给你最好的奖励。看来自己救了个超级富3代。尊敬的暴君先生，为了表示拉兹克家族对您的谢意，在和总部沟通之后，我们决定为您动用一次地精神器虚空神针的机会。虚空神针，它可以将多件套装融合成一件，新的装备将继承你套装的大部分属性。不过，使用神器虚空神针需要消耗大量的能量，所以您需要付出一定的代价。什么代价？动用虚空神针需要50万地精声望，勇士必须先缴纳5万地精声望，并在1年内缴纳剩余45万声望，否则你必须成为地精的奴隶，为期3年。这群地精果然是天生的奸商，不过这笔买卖不亏，等于花50万地精声望换一件属性超变态的装备血钻。好，我答应。有胆识，不愧是救了我儿子的勇士，这锻造就由我亲自为你操刀。那是什么？隐藏任务吗？勇士成功了！神器能量传输时出现了波动，使得戒指的属性出现了变化，变得更为完美。居然达到了5星传奇，而且实战效果要比7件刽子手套装加一起更为给力。选择公开部分属性。我操！我们服居然走到世界前列了，这牌面拉满了。每人1点属性点，谢谢大佬带我们飞。这个暴君，一定是因为抢了我幻视公会的地精 NPC， 才获得了这件5星传奇。想不到我的营业法杖连前3都没有排进，这款游戏还真是卧虎藏龙呀！看来我也要去圣盔城走一遭了，不然要远远落后暴君北冥这2个变态了。这次竟然不是第1，这个游戏越来越有意思了呢。什么？5星传奇？这属性也太变态了吧！黑金装备，这个北冥成长得这么快，
要不是我是重生者，真没法超越他。上一世，北冥完全投靠了巫妖龙，充当其征服地球的爪牙，无数人类惨死在北冥手中。总之，这个人一定要除掉。没想到装备榜排名第2的北冥向排名第1的暴君叫板了。1亿人民币一件装备，这特喵的够买一家公司了吧？之前那些笑他刷迷雾森林白羊宫的人，结果人家直接搞出传奇装备，这下脸都被打肿了。这个第1豪虽然操作稀烂，但对游戏的理解还是十分到位的。老大，听说各大工会都在寻找建城令，一旦得到，玩家就可以建立自己的城池。你还蛮有野心啊！我买的情报说要得到建城令，做光明教会的主线任务，有可能会奖励建城令。我就在光明教会等着接任务呢。不过这里人太多了，根本挤不进去。你在光明教会那儿等我一下啊！我带你进去接任务。老大，你终于来了！老大，教会1个小时只发布10个任务，这里足有上万名玩家，根本挤不进去。今天就要带你进光明教会。老大，你也太自信了吧！这根本不可能挤进去的。尊敬的暴君先生，我已经接收到龙神的旨意，2位里面请。这他喵待遇也太高了吧！真是人比人气死人呢！牛逼啊！你在里面先四处走走，能不能触发任务就看你自己的造化了。凡人，你比我想象中成长得更快，不过相比于真正的巨龙，你还是差了太多太多。龙神在上，我正是为了成为真正的巨龙而来。龙分为巨龙、神龙、远古神龙，那么你要成为哪一种龙呢？我想成为最强大的远古神龙。凡人，你非比寻常的勇气和志向令我敬佩。我会向你发布最困难的任务——厄运沼泽，是第6次日食战争的战场最中心，无数生灵的血肉葬身其中，化为沼泽的一部分。亡者无法在沼泽中安息，所以，我希望你能从其中找回一些巨龙骨骸。龙神，我一定会尽量带出更多的巨龙骨骸。很好。另外，厄运沼泽远离圣盔城，靠近地狱阵营，所以本龙会安排一些人为你扰乱地狱阵营的耳目。要不要这么大的阵仗？对了，我在迷雾森林获得了这件披风。没想到加百列，你最终陨落在了迷雾森林。凡人，我很高兴你能将加百列的披风找回，他曾是我最骄傲的天使之一。战争远未结束，恶魔和亡灵仍会在日食之时席卷大地。这件披风也是时候拥有一个新的主人了。披风蓝加上这件加百列之翼，我这下比其他玩家整整多了一件装备，竟然是一件神器碎片，而且这属性堪称变态。本来已经跟传奇装备一样强了，而且一旦开启天使状态，基本上就等于开了挂一样。就先不激活了，而且所有资料先预设置为隐藏。一件5星传奇就让玩家们疯了，如果让他们知道自己还有一件神器碎片，怕不是要原地爆炸了。凡人，在拥有了加百列之翼后，或许你可以胜任一项隐藏任务。你可知为何第6次日食战争会在厄运沼泽爆发？在下洗耳恭听。很久以前，所有龙族都生活在祖龙城，但后来大陆破碎，祖龙城就此消失。而据说，失落的祖龙城就存在于厄运沼泽。本座希望你能借助龙族罗盘加百列之翼的力量，寻找到这座失落的祖龙城。凡人，祝你好运！竟然是一个全球竞争任务，
上一世祖龙城被米国玩家率先发现，祖龙城也将大幅提高该服务器的实力。厄运沼泽路途遥远，从圣盔城出发起码3天时间，而且无论是厄运沼泽还是这一路上都没有复活点。玩家一旦死亡，就必须在圣盔城复活。不过比起怪物和地狱阵营的玩家，厄运沼泽真正难搞的另有其事。这地图阴间的很，一路上没复活点，甚至连个卖药 NPC 都没有。那沼泽离地狱阵营主城还很近，必定被他们埋伏。宝君先生，这正是您所需要的火系药剂，药剂的价格10银币一瓶，请问您需要多少？有多少？一共有80万瓶的存货。哎，这种药剂市场需求量太小，已经卖了10年还没有卖完，真是亏大了呀！我全要了，我还要和药剂师协会签独家分销协议，在这3个月里，无论协会生产多少火系药水，我都按协议价格购入。哇！老大，此药水毫无卵用啊！囤这个有何用意？这个药水不简单，没有火系药水，在厄运沼泽将寸步难行。现在把它垄断了，你懂的。哎，老大，你这是要投机倒把呀！不过这个量的货物，老大你到底要怎么带走？那就给你开开眼界。我操，这也太离谱了吧！你的背包到底是什么神器？光明之龙借了我这个龙之口袋，真是太好用了。要不是史诗级任务太过重要，光明之龙又太强，我真想黑掉这件任务物品了。那我就组织一批人，购市面剩余的火系药水去了，彻底垄断市场。而我现在就出发前往厄运沼泽。会长，我们的队员终于接到了失落的祖龙城这个任务，您看？很好，务必要在最短的时间内找到。那么下一步就是前往死亡山脉寻找祖龙城。我们计划派遣5万名2级工会成员展开地毯式搜索，争取在半年内找到祖龙城。半年太久了，派遣20万名成员，务必在2个月内找到失落的祖龙城。可是，这样会花一大笔预算。如果针对神域的预测是真的，那钱将在以后一文不值。尼玛！谁给老子上了一个厄运 buff， 全属性下降30%！我操，好像这是一个巨型 buff， 只要在厄运沼泽就会触发。血色姐姐，姐妹们都获得了厄运 buff， 该怎么办呀？这个大家先别急，姐姐先想想办法。暴君曾说，这种药剂对开荒厄运沼泽十分有用，但到底有什么用呀？放着又碍我们背包位置。啊！姐妹们，我们有救了！火系药剂可以解除厄运 buff， 大家赶紧拿出药剂服用。哇，蔷薇姐姐真是料事如神，队长姐姐棒棒的。血色姐姐，我们有10万瓶火系药剂，自己肯定用不完，不如卖给其他工会，赚点小钱买化妆品吧。出售火系药剂，药效自己看，5金币一瓶，数量有限，有意者来蔷薇工会购买。什么玩意儿？这东西能卖钱？这些娘们想钱想疯了吧？不对，仔细看，这药效能解除厄运 buff。我要！给我再上100瓶，我要1000瓶。幸好有暴君给的情报。话说，暴君那个死变态现在干嘛呢？莫多送的地精之书里面全是地精任务，这个寻找厄运沼泽的矿产任务，既能刷声望，还能顺便搜集矿产，简直太适合现在做了。难道这么快就发现巨龙骨骸了？难道已经有亡灵来过这里？而且看此处守门怪的实力，里面的 BOSS 不怕不入。那尸巫是一种半巫妖生物，利用亡灵法术将灵魂封印在一个护命匣中，达到肉身不死，是亡灵种族的精锐力量。没想到在这里竟然看到一只，而且大尸巫和这些骷髅法师
似乎在做什么黑暗仪式。是谁敢闯入我的领地？我赐予你们狂热。竟然看不到信息，在神域里无法查看比自己高10级怪物的信息，也就是说，这只大尸物至少是25级以上 BOSS。按照这个伤害推算 ，BOSS 也大概拥有8万血。我的小宠物们，出来吧！尼玛，这个任务有点坑爹啊！我赐予你们狂热。这 BOSS 血倒是不多，但技能确实够变态，必须拼一把了。成功的话就一劳永逸，失败的话就乖乖复活到圣盔城吧，激活吧，加百列之翼。伤害真高，不过所幸有50%减伤效果，还不算致命，就在这里一决胜负吧。好险，幸好有恶魔血瓶，不然要回老家了。这个第1名神奇哥是谁啊？太变态了吧！我以为暴君大佬更牛逼了，谁知道这神奇哥更牛逼啊！会长，据我们在圣盔城的探子得知，圣盔城的各大公会都已经聚集了大量人手，准备前往厄运沼泽。他们有多少人？公会加散人玩家，保守20-30万吧。很好，既然来了，那这20-30万光明阵营玩家就全埋葬在厄运沼泽吧。立刻命令下去，联合地狱阵营其他公会，务必利用地形优势，将光明阵营玩家全部歼灭在厄运沼泽。是。暴君，你也一定会来吧？这次我会亲自杀掉你，然后挑战装备榜排名第1的神器哥。幸好提前隐藏了，不然又不知道有多少人要怀疑人生。竟然是自带重生的戒指，简直不要太变态啊！我的灵魂自由了，凡人，感谢你，是你挽救了我高贵的灵魂。巨龙阁下，我们同属龙族，拯救你是分内之事。哦，凡人，虽然你只有稀薄的巨龙血统，但你的品格和真正的巨龙无异。竟然有神力+3的奖励，也就是说，我现在总神力有17点，只有一个碎片暂时没有什么用，先放着吧。那么凡人，
你还有什么要问的吗？巨龙阁下，我想知道你们在第6次日食战争期间是否发现了祖龙城的踪迹？这个，当年的战争确实因祖龙城的传闻而起，但至于祖龙城是否真的存在于厄运沼泽，还无法下定论。不过当时有种说法，祖龙城在厄运沼泽的东部，靠近厄运之海的地方。那么再见了，凡人！希望伟大的秩序之龙重降人间。我想我们还会再见面。厄运沼泽东部靠近厄运之海的地方，看来要经过远征军营地了。8两收购，没有火系药剂根本混不下去啊！兄弟们，货都卖完了，1瓶火系药剂也没了。好好说话，不要拿头推着我。他那里没货，我这里有。老大，你们去老大那儿买吧。老大的火系药剂足够量大。什么？30金币1瓶？我的天哪！不好意思，第2批卖光了。不是吧？第2批剩下的40金1瓶都卖光了。没办法，整个神域只有暴君这里有的卖。好了，第3批上架，10万瓶，每瓶50金币。尼玛卖毒品也没你这么赚钱吧？你背包到底装了多少药水啊？怎么那么能装？暴君，你的药我们幻视承包了，现在收摊吧。50金币1瓶，一共500万金币。太亏了，把药10斤卖给幻视，你在长河镇抢 NPC 的事就一笔勾销，怎么样？很划算吧？老大，我刚才以为这群人强买走了5000瓶药水。我改变主意了。怎么？你答应了？不，我是说，以后离恨天的所有药品，幻视与狗不得购买。会长姐姐，为什么暴君10万瓶可以卖到400万金币，而我们蔷薇的10万瓶只能卖几十万金币？我们是有良心的药商，我才50倍利润，暴君他们竟然是我的几百倍，看着他们赚钱比我亏钱还难受。会长姐姐，我们当初卖40金币1瓶多好。对了，5金币1瓶是你定的价吗？你给我闭嘴！今天晚上给我暖床，不准拖长筒袜。会长姐姐，你这么喜欢抱着人睡觉，为什么不找个男朋友呀？幻视公会的人和暴君打起来了，700人围殴暴君1个人。哦。暴君攻击太高了吧？我们才6级白血，暴君能把我们秒杀！兄弟们，给我集火射杀他！不卖给我幻视药，就得死！这闪现 CD 时间这么短吗？老大，我们的远程全没了！什么全没了？老子也是法师，只是老子打不到他而已。不是吧？这就是暴君的实力吗？好强！一挑100多，30秒内团灭对方，这开挂了吧？这小子有点能耐，不如把他收为麾下。黄土老大，他刚杀了我们的人，还偷袭我！派人接触暴君，搞到他的现实身份，一定让他加入我们幻视。如果不识抬举，就按照惯例，现实中把他做掉。明白。下去吧，老大还要督战前方的一处遗迹。清风先生，我院已经为您的妹妹换上了最好的冷冻舱，尽全力维持她的身体状态。小婉，我和小婉都是魔都孤儿院的孤儿，因院长虐待儿童，我们逃了出来，相依为命。几年前，妹妹得了罕见疾病，陷入昏迷，一直被冰冻到现在。小婉，哥哥发誓一定将你治好。20万火系药剂出完，手里的钱多出了2个0，这下妹妹的冷冻仓费用不再是问题，也不用靠傅罗丽包养了。糟糕，傅罗丽准备回国了，说到时候要我好看，我得搬出去避避难，不然迟早会被吸干。哼，女人，我去鬼混要你管吗？上一世神域出现这种空前的热度，可是半年后才有的情况。看来因为我的重生，加快了世界线的进度了。幻视公会将在中午时分从其他公会租借5万名玩家，然后一口气推掉 BOSS 大师屋。
整个过程也会向全球直播。人海战术对于野外 BOSS 来说确实非常有效，5万人无脑 A 上去，还真能把这个 BOSS 给活活 A 死。但大师无层出不穷的技能，也够你们喝一次。距离幻视直播打 BOSS 还有3个小时，自己距 BOSS 大师无所在地，大概2个多小时路程。巨龙一还对我很重要，可不能落入你们手上。全球的玩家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幻视狂徒。今天，我们幻视将向全球玩家们展现如何推掉世界上第一个30级 BOSS 大师乌。猎杀行动开始！迅速清理小怪 ，BOSS 面前集合。刺客第1排，战士、骑士第2排，法师、弓手、牧师第3排，都给我列好阵型。待会儿我一声令下，所有人直接攻击 BOSS， 别怕死，死了由我幻视赔偿损失。我们争取15分钟内猎杀大师乌。老大，我们的 BOSS 好像不见了。不可能！什么？我的 BOSS 呢？巨龙骨骸呢？神力加3，龙类碎片和重生戒指喜加1。这次运气不错，爆了一本橙色的弓箭手技能书。偷别人的 BOSS 真是刺激、痛快、爽！这么多人还说要打15分钟，我开个天使状态，15秒就搞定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老大，看样子是有人趁咱们不注意，单枪匹马潜入山洞，把 BOSS 给偷了。偷？这个30级大 BOSS， 咱们3000人都推不过，对方1个人就能偷掉 BOSS？ 不可能，这连暴君也做不到吧？老大，一般人自然做不到，但你要知道，咱们服务器可不止暴君，还有一位神器哥呀！华夏江南府太过诡异了，竟然有人能单枪匹马偷掉30级 BOSS， 他是什么？立刻派遣一支特种部队，秘密在江南府建立一批小号，摸清神器哥的真实身份。命令军情5处派几名最顶尖的间谍潜入华夏江南府，密切关注那里的所有动向。遵命。这个貌似不起眼的服务器还真不简单呀！联系一下我们在华夏的特工，让他们迅速在江南府发展势力，必须掌握江南府的所有情报。是。哼，赔钱白费工就算了，还丢脸丢出全世界！一个暴君已经够邪门了，想不到居然还有一个神器哥！老大，按原来的计划招揽暴君，暴君刚刚在我发的帖子下面回复了。啊，他怎么回复？混账！暴君！啊，不就是拒绝了当幻视赴会？幻视反应真难看。老大，10秒怼回去，我能刷世界横幅，刷到他破产。不用，我自有我的方式去打卡。我去，年薪5个小目标，简直就是一个逗比啊！一边重金悬赏我这个暴君，一边花5亿年薪招募我这个神器哥。对了，老大，提到成聘，我们工会招不招人啊？我这里倒是有2个不错的人选。我们工会暂时不招募任何玩家，网上值得信任的人其实不多，最糟糕的还有可能对方是境外的间谍。上一世燕京服务器就爆出了惊天戒指案，让华夏区损失惨重。从今以后，我得更小心，绝对不能在神域中让人知道我姓氏的身份。我这刚下定决心保密身份，就被人当众喊本名了。唉，果然被老大拒绝了提议，虽然有点小挫折感，但这并不是我最忧心的。老爷，该用餐了，2位小姐已经上桌了。去吃饭。想不到自己的2个女儿遇到渣男了。那个什么风，等老子回魔都，非把你剁了，扔进黄浦江喂鱼不可。我不就帅了点吗？这对姐妹花还真赖上我了不成？不过前世被傅萝莉赖上，我一定很开心。但现在我的游戏 ID 绝对不能暴露。不仅幻视那帮黑帮会上门剁了自己，最可怕的是他们那位黑白通吃、呼风唤雨的老爹向华龙，要跟我同一个工会，不行，他们现实认识我，说不定这点会害了他们。前世燕京服务器，一批星辰高层的现实地址泄露，国外间谍直接上门刺杀。就这样，华夏区唯一神榜工会星辰从神榜上除名，
滑下去元气大伤。李恨天要避免这种结局。他们追上来了！追！别让他们跑了！怎么会有埋伏？不对，只有一个人，是暴君！撤退！毕竟末日中，光明阵营玩家至少是站在地球一边，未来在对抗亡灵入侵中，还要他们出力。小女子和妹妹在这里，谢谢你了。哇，暴君大佬长得有点帅啊，不过怎么感觉有点眼熟呢？什么鬼？我千躲万躲，不想被这对姐妹花缠上，结果救的人竟然是他们两个。这对姐妹花不是被自己忽悠到银月城去了吗？他们怎么来了厄运沼泽？暴君小哥哥，你这盯着我和姐姐干嘛？我和姐姐都有心上人了，所以请你自重哦。暴君先生，妹妹最近感情受了点刺激，您别跟她一般见识。我和妹妹接了一个隐藏任务，被从银月城传送到了圣盔城。暴君先生可以帮帮我们吗？神域里，玩家30级以后才能在各城市间传送，这个任务一定不简单。可以让我看看任务描述吗？竟然是仅次于史诗的9星珍品任务，而且竟然是天宫之龙颁布的，这可是光明阵营4大神龙之一。没问题，走吧。按照任务提示，穿过这里就是白龙埃尔的陨落之地。这片森林受诅咒污染，十分危险，而且一路上全是这种魔化怪物，好可怕！好恶心！这个 BOSS 交给你们姐妹俩了，我来帮你们拉着仇恨，你们顺便展现下实力。哼，孙子，来打爷爷呀！姐姐，这个 BOSS 好蠢啊，一下都打不到暴君小哥哥。妹妹，该我们出场了，可不能让暴君先生轻看。姐姐，我们上。冰强兽，火强兽。幸亏没有友军伤害，不然自己没被 BOSS 打死，先被俩猪队友给搞死了。这两姐妹简直就是游戏白痴！你们100多号人被一个人给杀了，是你们太菜，还是对方是神器哥？是暴君，一把弓，一把剑，直接把100多号兄弟活活撸死了。把游戏视频给我看看。哦，我明和正仇和巫妖龙攀不上关系，这个暴君就送上门来了。血煞，出来吧。会长，如果我们杀了暴君，那可就赚到了呀，会得到巫妖龙的奖赏。你的装备刚刚打造完成，就交给你了，去杀了暴君，顺便把厄运沼泽的光明玩家们扫荡一空。遵命。配合的不错，大丫头、小萝莉，在为师的教导下，你们成长得很快吗？哼，是我们天资聪颖，快点带我们找到巨龙埃尔的陨落之地吧。还是说你看上本美女和姐姐，故意在森林里绕圈子？哼，告诉你没戏哦。暴君先生，请不要介意。老子都把你和你姐姐按在床上摩擦了好几遍了，还用在这儿兜圈子？唉，前2天被暴君一剑暴菊复活在老远的圣盔城，为了跑回来，老子几天没睡觉，快要熬死了。无花果大哥，赶紧去睡吧，营地有我们盯着呢。好，我先下线休息会儿。我是你祖宗，谁又把老子秒了？怎么又是捅后面？能不能换个地方捅？这是冥河公会的人，他们杀到营地来了！亡灵入侵了，大家小心！几火秒了这小子！蝼蚁，我的亡灵大军，出来吧！上呀！今天只是牛刀小事，暴君，我的真正目标是你。估计还有半天时间路程。
看来冥河工会已经行动了，游戏初期就能调动1万名精锐刺客，执行力和实力都着实厉害。鬼影项链在前世也出现过，它现在只是件半成品，还需经过虚空神阵的锤炼，才会成为神器神隐项链。前世神隐项链在北冥手里，难道自己又一次改变了世界线？等下，这个血煞不就是前世外号绿帽侠的哥们儿？暴君小哥哥，这个血煞好厉害啊！他呀，只是一个可怜人。血煞的女朋友和会长北冥偷情，血煞发现后和冥河工会决裂，最后被冥河的人做掉。传闻冥河工会的真实身份是一群盘桓在公海上的毒贩。暴君弟弟，我们蔷薇的妹子被杀了好多，已经坚持不下去，可能要返回圣盔城了。不会吧，大兄妹，你们蔷薇工会可不是小工会啊！血煞他们专敌牧师杀，杀光了牧师，工会战斗没了血衡，基本没什么战斗力了。你会对血煞出手吗？现在也只有你能制止他了。这个血煞太变态了，连幻视老大都被他杀了。我要回圣盔城，这也太可怕了！暴君，只有你才配做我的对手，你等着，我会用匕首割掉你的脑袋，让你后悔来到厄运沼泽。巨龙艾尔到底在哪儿啊？我们在这黑乎乎的山谷都找了2天了。暴君先生，我们会耽误您跟血煞的约战吗？不急，任务要紧。有情况，巨龙艾尔的尸骨应该就在这瀑布后边。这么恶心的瀑布，我才不要去。咱们进去看看吧，任务应该差不多是要完成了。麻烦你了，暴君先生。喂，你们等等我！这么大的山洞，也只有巨龙一族造得出来了。巨龙艾尔一定在里面。这个巨龙艾尔不洗澡的吗？臭死了！第6次10日战争，距今已经有300多年，巨龙艾尔也早已陨落，变成一堆尸骨。巨龙艾尔是天空之龙最得意的弟子，精通天空之城所有魔法。如果他不陨落，很可能成长为新的神龙。你知道天空之城？高傲的法师们不信仰光明之龙，他们崇尚魔法的力量，获得了天空之龙的庇护，并修建了一座悬浮在天空上的天空之城。那里是法师的终极归宿。不过可惜，我和妹妹没机会前往天空之城了。也许有机会的，如果可以，我可以帮你。谢谢。不过我和妹妹最希望的是，在游戏里寻找到那位风。这么多夜明珠，一定值好多金币吧？看来想靠这些夜明珠发一笔财是没戏了。猜谜，这方面真像某个渣男。那是……难道过了300多年，艾尔巨龙还活着？暴君先生，该怎么办呢？现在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把这头魔龙杀掉，他的魂魄就会解脱，回归万龙之墓。这个数值基本上不可能战胜。巨龙处于极度虚弱状态，现在正是击杀他的最好时机，否则这个任务将永远无法完成。暴君先生，这个任务太危险了，我和妹妹决定放弃。放弃？以巨龙艾尔的血量，我有5成把握。不，暴君先生，我想你误会了。事实上，我和妹妹早已经决定，准备彻底退出神域。为什么不玩了？妹妹和我玩神域，都是那个男人带进的坑。本来以为大家可以一起开心玩游戏，但结果渣男一直不出现，所以越玩越伤心。明明就站在2姐妹面前，却不告诉对方自己真实身份，是否太过残忍？暴君小哥哥，谢谢你陪了我们一路啦！再见了，暴君先生，快点离开这里吧，这个任务真的太危险了。啊，这是大丫头、小萝莉，加入离恨天，我帮你们找渣男，凭借我装备榜第2名的身份，找到一个渣男轻而易举。而且你们的游戏技巧还没出师，为师我可不允许你们半途而废。暴君先生，谢谢你。还说不是看上我们，还是那句没门哦。我们很高兴加入离恨天，会长。接下来我要动用加百列之意，本会长要屠龙了。你们先到山洞外面，本会长要屠龙了，场面太血腥，少儿不宜。你这是屠龙，又不是踩龙，有什么少儿不宜的？不过这里臭死了，正想出去透透气呢。这些是我们充值1000万人民币时，神域公司送的奖励，
请会长收好吧。不愧是富婆，都是相当不错的药剂、魔法卷轴，看来氪了不少。想不到在游戏里，我还得继续吃这对姐妹花的软饭。时间到了。凡人，你在闯入龙的领地，没想到竟然是一个拥有巨龙血统的凡人。怎么，你愿意跟随伟大的魔法之龙艾尔吗？我拒绝。巨龙艾尔，你已经堕落了，我奉你师尊光明之龙的意愿，让你从这具恶魔肉身中解脱，灵魂回归到万龙之墓中长眠。渺小的凡人，如果你能杀了我，或许我会感谢你。龙之吐息，多重闪现。不愧是巨龙，这防御有点太高了吧？凡人，承受巨龙的怒火吧！多重闪现已经用完，只能做一次和巨龙对撸的真男人了，拼了！要不是天使状态的50%伤害减免，我就被秒了。巨龙血量还剩20%，似乎已经弹尽粮绝。凡人，本龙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成为我伟大的魔法之龙艾尔的仆人，我将赐予你强大的魔法力量。抱歉，我不想成为什么魔龙的仆人，我只想宰了你。受死吧，恶龙！暴君大佬到底跑哪儿去了？我们都被冥河的刺客杀怕了。暴君大佬牛逼啊！居然真的屠龙了！屠龙者的称号太帅了！刚刚一支搜寻队伍在野外遇到了一头巨龙，连龙1%的血量都没打下来就被团灭了。没关系，以当前玩家们的实力，王德发怎么可能？通知特控：第一，查清神器科的身份；第二，摸清暴君的身份。这2个人如果能招揽就招揽，不能招揽就杀掉。又上全球公告了，就不能让老子低调点了？屠龙者这个称号也太厉害了，叠加称号后暴击伤害可以上到400%，竟然是一件黑金戒指。没有重生，我早被巨龙艾尔毒死3次，而且这个属性更是变态，不仅满血满蓝，还能刷新技能。看来以后也要多杀点恶魔了。这件恶魔血瓶太有用了，能升级自然是最好。300多年，我魔法之龙艾尔终于自由了。凡人，我说过，如果杀了我，将会获得我的奖赏。你2人可曾见过我的老师，伟大的天空之龙欧西里斯大人？是的，艾尔大人。欧西里斯大人对您的陨落十分伤感，希望您能回到万龙之墓中长眠。我让老师失望了。堕落成为魔龙是耻辱，老师因我而脸上无光。不过你2人受到老师的委托，就一定是他信任的人，那么就让我好好栽培你们一番，弥补过错吧。恭喜您的工会成员法师吉娜成功转职为隐藏职业冰皇法师。恭喜您的工会成员法师丽娜成功转职为隐藏职业火魔法师。大丫头，小萝莉，恭喜恭喜！快把属性面板发我看看，咱们工会的2大法师到底多强？我操，这俩职业也太变态了！冰控火伤组队还翻倍，这姐妹俩直接起飞了。艾尔大人，您这里还有没有适合在下的隐藏职业？在下也想来一个。凡人，你拯救了我的灵魂，我愿意将最强大的力量授予你。不过，伟大的光明之龙巴哈姆特大人已经为你安排了一条更为传奇的道路，你未来的成就将会高于我。那您是不是有什么其他奖励？放心，凡人，我见你技能升级缓慢，我帮你解决这个烦恼。
技能升级经验减半，对于学了2个橙色技能、1个紫色技能的我而言，绝对神级天赋。我生前游遍大陆，识天下草药，搜集无数药剂配方，编纂成了一本药典。现在也一并赠予你吧。我即将返回万龙之墓中长眠，那么凡人，请接受我最后的神力祝福吧。会长他不会把我们的强力给黑了吧？会长不像那种人。埃尔大人，我想知道关于失落的祖龙城的消息。祖龙城地点就在东边的厄运之海，本龙即将消散，那么再见了。一群渺小的亡灵刺客在山洞外伏击你，我已经标记了他们的位置，你们一定能轻松战胜他们。老大，前2天探子看到暴君带着2个女玩家进了瀑布里，看来这就是他屠龙的地方。好你个暴君，你竟然在偷偷屠龙！既然你躲着我，那么我只能亲自找上门来了。暴君屠龙还会有女人跟着，真是桃花旺啊！说到女朋友，她最近对我冷淡了许多，连一起下副本都懒得一起，真是不爽。不知道他屠龙爆的什么装备，要是被我们爆出来就好玩了。暴君那小子怎么还不出来？不会下线了吧？你们看，是暴君！他小子发现我们了！我们人多，一起上！上！这就是虐菜的感觉吗？真是太爽了！我好像觉得神域有点意思了。暴君，我要你死！啊，你能看到我？以前使用鬼影项链，神不知鬼不觉刺杀敌人屡试不爽，这次居然被识破了。当然，哥们儿，你头上这么一顶绿油油的大帽子，想不看到你也很难啊！可恶！你敢咒老子戴绿帽子，我今天非剁了你不可！哎，在下神算传人。你不相信也就算了。什么？暴君怎么会这么强？我竟然没有一丝反抗的余地。那拥有神器的神器哥，又会有多恐怖？暴君，你的确是强大的对手，但我血煞会回来找你报仇的。有这时间，你还是先看好自己女朋友吧。啊，这是什么？这下赚大了！上一世是北冥获得这项链，在地精那儿锻造成神器神影项链。这一世，这个机缘是我的了。暴君大佬牛逼！前脚屠龙，后脚就团灭了亡灵精锐部队。那个什么血煞不是很跳吗？还敢挑战暴君大佬？现在明白差距了吧？血煞老哥估计要哭了吧？一件黑金装备啊！感谢你，会长。我和妹妹要回银月城交任务了。再见了，会长。过2天我要和姐姐回国，准备线下抓渣男了。好。至少他应该给我们姐妹一个交代。我也想承认身份，但至少现实中我有自保能力才行。不然黑帮和间谍找上门时，他们也会跟着遭殃。渣男搬家了，电话也关机，我们真的能找到他吗？妹妹，我觉得，我已经找到他了。姐姐，原来你也感觉到了。暴君就是风。帮我推掉和法国勃艮第公爵的会面。谈生意不如玩游戏，要是女儿们也能进离恨天就好了，至少在自己眼皮底下，不会被游戏里的渣男拐走。不愧是老大，这不正是2个宝贝女儿吗？她们怎么进了离恨天？另外，这2个丫头片子，竟然骂自己老爹是舔狗。渺小的人类，受死吧！沼泽真不是人待的地方，5世纪以上的怪物遍地都是，幸好有多重闪现，就没有闪现3次避不开的攻击。
而且鬼影项链发挥了不错的作用。根据巨龙艾尔的线索，祖龙城很可能就在海边。这一块地区矿产过分丰富了，而且测矿仪最高只能勘探高级矿产，对于更高品质的，只会显示未知矿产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我有预感，祖龙城离自己已经不远了。不可能，这根本不可能！为了这个任务，动用了20万玩家搜寻，目前连一点头绪都没有，就被别人抢先完成了。谁有这么强的实力啊？竟然真的是祖龙城！尼玛，死机了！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前世我只能带出垃圾技能，而且当时现实已经大变天，而现在世界还一片和平，目前还没进入末日，战斗类技能用不到，幻影射手意义也不大。那么，我选择多重闪现。和在游戏中一样，可以在10秒钟内闪现3次。不如去隔壁看看。诶，糟了！这是错觉吗？哇，好险好险！不过这个贵妇人成熟的身材真是一饱眼福啊！华尔道夫酒店不正是自己住的酒店吗？晚上，等会儿。听说首富夏花龙将会出席宴会，如果能获得他的女儿青睐，那我们的家族将瞬间起飞啊！抱歉了，请远离我们家小姐。姐姐，你说渣男会出现吗？他说过出现，就一定是会出现的。姐姐，人家好想风哥哥呀！姐姐也好想他。大哥，你确定齐娜和丽娜都被渣男迷住了？我查过这个秦风，由于是孤儿，秦风的很多资料都没有记录，极为神秘。总之，事情很严重，我会派保镖严密看守，防止他俩和渣男接触。你帮忙多照看一下。好的，大哥，这件事就交给我了。当然，如果那个渣男出现，立刻通知老子，老子亲手剁了他。那位首富妹妹特别的高冷，压根就瞧不起我们。哎，向家女人太优秀，不是咱们配得上的。这个向华龙以为安排几个保镖就能防住自己，这真是太小瞧我了吧？渣男，是你来了吗？我们已经按你吩咐遮上眼睛了。你们的风哥哥来了。昨天晚上补充灵力体力还不错，今天除草有动力。这艾尔药鼎真方便，能自动鉴别四周的草药，倒是省了不少事。不愧是祖龙城，即便是废墟，看起来也十分的宏伟。不敢想象这座城市全盛时会是何种模样。鬼影项链，隐身。祖龙城四周全是这种火灵巨人，根本进不去。他们居然有可以看破隐形单位的真实之眼，难道真的只能升级到100级才能进去？看来只能回城向光明之龙汇报祖龙城位置了。啊！竟然是9头蛇海伦拉，在前世可是一头毁天灭地的大 BOSS。不过现在他还没有成长起来，否则怎会陷入这种境地？藏在巨石之后的勇士海德拉需要你的帮助。我们都拥有巨龙的血统，你帮我杀掉这头章鱼怪，会收获我的友谊。人类，我是章鱼之王，
帮我杀掉海德拉，你将会获得正宇一族的巨大好感。两位，在下现在最好的选择是将你们通通杀掉，除非你们能掏出令我心动的奖励。我愿出5000颗珍珠，人类如何？勇士10件黄金装备。我愿再加20件黄金装备。勇士，我愿为你提供一个那家美女。海德拉，你的奖励有点太寒酸了。勇士，我愿意无条件为你出手3次。让这位未来的大 boss 帮自己出手3次，绝对是赚翻了。不过嘛，我们毕竟都是尊贵的龙族血脉，所以得加钱。勇士，我可以使用自己体内的巨龙血脉来提高你的血脉纯度。牺牲自己的龙之血脉来为我提升，这可以说是极大的代价。这股血赚，成交。愚蠢的人类，你以为自己可以杀得了我章鱼之王吗？勇士，我已重伤，只能替你牵制住他。接下来交给你尽情输出。海德拉，我诅咒你，你一定会受到深海之王的惩罚。海德拉，这位章鱼怪怎么这么恨你？我只是把他的9个儿子全吃了而已。我们9头蛇只有不断吞噬才能变强。是真的狠啊！勇士，是你救了我一命，海德拉真诚地感谢你。我想以你的实力，即便我不出手，也能击败章鱼怪。或许吧，但勇士，你在这一战的表现出的实力令人惊讶。我想你有资格做海德拉的朋友。这可是未来的大 boss， 如果和他搞好关系，那么地球末日战来临时，未必不能请他为地球出战。朋友，那么接下来，请让我海德拉为你提升巨龙血脉吧。比起亚龙血脉，现在光是资质、生意及提供的属性点，都是寻常玩家的2倍多。这是我的贴身令牌，可以使用3次。只要将魔力注入其中，我就会来到这片港湾为你出手3次。海德拉，我现在就用第1次。我要进入祖龙城遗迹，请你帮我清掉外面那些挡路的火灵巨人。简直就是9打1，而且配合的极为娴熟，怪不得才50级就能和100级 BOSS 巨型章鱼怪对干。这些火灵巨人经验高到爆炸，上百只刷滚，我的技能都升到4级了。朋友，这就是海德拉的力量。我已履行承诺，扫清所有挡路的火灵巨人。谢谢你，海德拉。那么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呢？在吃掉巨型章鱼怪之后，我的实力已经大幅提升。接下来我会去鳄鱼之海深处游荡，寻找美味的食物。我想，第一步是去血色群岛吧。血色群岛，海德拉，作为朋友，我劝你不要去血色群岛。为什么？我听说那里有一头养伤的恶龙，你现在去会成为恶龙的食物。上一世，海德拉差点被这头恶龙杀死，蛰伏了许久，才靠龙蛇岛的神秘宝藏一飞冲天。朋友，谢你提醒，但那里有我急需的宝藏，我却亲眼确认，我不甘心。好吧，但我知道一处神秘宝藏，能让你的实力直接翻倍。若你在血色群岛遇险，可以去那里碰碰运气。哪里？我的朋友，海德拉现在急需宝藏。你必须先答应我一个条件，如果你发掘了那一处宝藏，我必须分1半的战利品。二话不说就答应下了，好感度高就是好。我已经迫不及待海德拉从龙蛇岛归来了。
竟然是远古双龙神的真迹。有了这张图纸，我完全可以重建一座全新的祖龙城。复制系统才刚开发，我就拥有了神级建筑大师的能力。这消息放出去，绝对吓坏整个服务器。搞了半天，我们现在看到的地面城堡，居然只是当年的一个外围作坊，只占整体极小一部分。一个作坊都壮观到这种地步，真正的祖龙城本体，真是无法想象。太变态了，一块砖就10万耐久。现在玩家打建筑一次才10几滴血，用这材料修城墙，根本没人能攻破。这哪是废墟，是建材宝库。如果我有建成令，一定把祖龙城变成自己的城。而且末日之后，玩家能把城池带入现实，但沼泽有厄运 buff， 还靠近地狱势力，地理位置注定不适合建成，还是给光明之龙折腾吧。凡人，你是谁？打扰了我们的长眠。我是光明之龙巴哈姆特大人的特使，前来回收日食战争中死亡巨龙的骨骸，让诸位安息。300多年了，终于可以解脱。第6次日食战争中，我们遭深渊恶魔袭击，身负重伤。万幸，我们找到了失落的祖龙城，可惜我们没能活下来，灵魂也永远困在了厄运沼泽。凡人，请将我们的骨骸与祖龙城的消息带回给光明之龙巴哈姆特大人。诸位放心，我会的。凡人，你成长的比我预想更快，我交给你的任务进展如何？我已寻回多具巨龙骨骸。很好，献上来吧，这将关乎本龙对你的考验。凡人，你完成的远超预期，收集3具为 A 级奖励，5具为 S 级奖励，而你将获得最高奖励。不仅加5点神力，连龙族罗盘、龙之口袋也送我了，血赚！当然，最关键是加20%龙之血脉，还有这里龙类宝石。凡人，你的血脉在亚龙中已是顶尖，可惜现在的职业配不上它。我渴望获得配得上龙之血脉的职业，请大人成全我。我给你2个选择，一个是超级隐藏职业，平庸但容易提升；另一个是神级职业，未能毁天灭地，但提升非常困难。转职之后，你未来的道路注定坎坷。龙神大人，为守护光明阵营，我选择神级职业。有神级职业不选，那是傻叉吧？凡人，你很有勇气，但神级职业的难度超乎想象。本龙希望你三思。龙神大人，我确定。很好。不愧是神级职业，第1阶段就这么强。射程叠加血腥戒指，加天使形态，直接加25%射程，再加距离增伤，我就是移动超远程大炮。不过职业的提升就比较麻烦了，我现在才2个橙色技能。那么凡人，在成为真正巨龙的道路上，你可愿接受下一阶段的考验？在下愿意。很好。在圣盔城的西北方向，人类的傲慢盟友精灵们正在遭遇暗影的侵蚀，去寻找精灵王国的守护之神翡翠之龙希莱纳大人，他会给你下一阶段的考验。竟然要去找那一头母龙，前世谁都知道，翡翠之龙的挑剔和它的美貌一样出名，玩家做它的任务都是痛并快乐着。对了，我发现亡灵大师巫在对巨龙骨骸施展亡灵魔法，图谋不轨。凡人，你的情报很重要，欧阳龙马尔蒂斯恐怕将制造更多古龙，绝不能让他得逞。也许该派出一支远征军。沼泽的debuff和地理位置，玩家寸步难行。如果在这里建一座补给城镇，等等，那沼泽边上的祖龙城不就成完美的建成地点吗？凡人，真正的龙族不会屈人胁下，会拥有自己的地盘。我想这件东西正是你所急需的。缺什么来什么，有了建成令，独吞祖龙城的计划能成了。关于本龙委托你的最后一项任务，失落的祖龙城，你可有线索？没有，
我从未见过什么祖龙城。前往精灵的领地需要20级，那还不急。全球第1块建成令，第1个玩家城池肯定有隐藏奖励，必须尽快用掉。建成地点自然是首选祖龙城，这样就可以完全私吞这座城堡。不过前世没人在厄运沼泽建成，不知道可不可行，得找奥伦长官问清楚。啊，什么情况？抓住他！他是暴君，他身上有火系药剂。别让暴君跑了！什么鬼？秦风弟弟，听说你回圣盔城了，现在全城的人都说要扒光你身上的火系药剂。肥水不流外人田，告诉姐姐你的位置，我们蔷薇公会保护你。连你也来凑热闹？抓住他！来几个300斤的妹子，把暴君身上的药水炸出来！有话好说，300斤妹子在下吃不消啊！幸好及时下线，不然惨了，该不会留下心理阴影了吧？得找姐妹花治一治。2姐妹住姑妈这，白天上学，晚上就在房间里等我，看来还听话，不然被他们看到自己闪现过来，很难解释。暴君小哥哥，怎么了？啊，不对！你终于承认了，暴君就是你。秦风先生，明明就在身边，为什么要骗我们？想不到线上没被抓住，现实踩在了这2姐妹手里。打死你！打死你！坏男人！被套路了。秦风先生，你是怕游戏身份泄露，被幻视追杀，还会连累我们，才故意隐瞒身份的吗？差不多，但比起幻视，我更怕你老爸追杀。另外，神域牵涉十分复杂，一旦身份泄露，很有可能被软禁或者自杀。我和妹妹绝对不会透露你的身份，只要你乖乖听话，我们就不告诉爸爸。看来以后要被这2姐妹死死吃住了。厄运沼泽真是好地方，血煞被诛杀后，民和工会收敛不少，我们才有机会开荒。可惜到现在都还没刷出建成令。老大，糟了，咱们的火系药剂用完了。什么？不是让你们在圣盔城大肆采购吗？手下说早被暴君那小子买光了，而且生产火系药剂的药剂师协会跟他签了协议，这3个月内火系药剂只卖给暴君1人。什么？原来是勇士啊，很高兴见到你。莫非大师，我是来取火系药剂的，再不拿出去卖，我以后在圣盔城只能隐身走路了。哦，勇士，请跟我来。等等，大师，您手中的草药有问题吗？看您抽成这样。这些都是协会珍藏，对我炼药至关重要，可我偏偏认不出名字和药型。大师，我略懂一些草药知识，不如让我看看。莫非大师，这株草药名叫7叶火兰草？什么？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7叶火兰草？没错，蕴含浓郁火属性能量，可制作火伤增幅药剂或抗火药剂。这一株草药是月光草，这一株是沙漠白莲，这是珍贵的麦尼斯的玫瑰。仓库内1000种不知名的草药，今天都给你鉴定出来了。你莫非是草药学天才？很好，接下来产量提上去，1个月至少生产200万瓶。朋友，你要卖这么多药剂，不如租一间店铺，雇人帮你打理。好主意。又是50金币1瓶，操！反对垄断火系药剂，黑心奸商，重出江湖。会长，我们没必要买暴君的药水了。你到底在说什么？暴君不仅不卖我们，还设了绑定，无法私下交易。又被暴君宰的一天。天天骂，天天来，我真是贱。这2个小妖精越来越会撩了。不好意思，本会长铁打的身子，不信可以试试。小妖精，
早晚收了你。这还是我那2个高冷傲娇的宝贝女儿吗？这语气这表情，简直不敢认。现实中2个女儿都不怎么理我这个老父亲，在游戏中能聊上几句，我都已经很开心了。之前看到他们被渣男伤害，闷闷不乐，茶饭不思，作为父亲的我着实心痛。想到那个渣男就气，我一定要把他抓出来，让他付出代价。女儿们能从渣男伤害中走出，已经不错了。哎，顶多就是跟老大互动的开放点，跟老大不对，老大不会想泡我女儿吧？厄运沼泽要起飞了！这他喵的，简直是升级天堂了！2头龙神杠上了！擦，厄运沼泽这下爆炸了呀！看来厄运沼泽要变成战场了。不管怎样，先买一些火系药剂准没错。暴君，光明玩家的血汗钱都赚，你还有良心吗？现在是正邪大战，你还要抬价？暴君在发国难财！看来自己昨天向光明之龙的汇报，果然发动了一场远征。老大，怎么办？没了火系药剂，咱们在厄运沼泽的大部队就得撤回来了。你好意思问我怎么办？你他妈为什么要招惹暴君？你他妈给老子造成了多大的损失，知道吗？老大，饶命！现在给你2个选择：第一，你把暴君给我剁了；第二，老子先把你剁了。现在进神域绝对是最好的时机，刚刚开放赋值了，神域的经济系统全是商机。可不是，一个叫暴君的玩家一天赚了4700万，比互联网都赚钱呢。听说没？黑市上有人悬赏暴君、神奇哥的真实身份，出价都是100万起步。我还听说幻视公会靠着地下背景也在悬赏他俩。这群悬赏自己身份的势力绝对不止幻视，肯定有国外间谍的影子。奥伦长官，在下希望在厄运沼泽建立一座工会驻地。勇士，那是块被诅咒的土地，在上面修建的城池只会沦为死城。我会净化这一片土地，并在这里修建一座城池。我要让它成为帝国远征军在厄运沼泽的核心据点。在沼泽深处建城，这是天才般的战略。有这座城，远征必胜。勇士，军团会全力支持你。任务期间竟然能动用帝国军团来修城，这也太爽了。接下来就是解决土地净化的问题。有办法可以清除这些污染吗？勇士，只要1颗龙类宝石，配合我们地精的飞艇，就可以净化这一切。东西我刚好都有。莫多在吗？是你偷拿了我们的地精之书。对不起，父亲，是我偷偷把地精之书送给朋友的，我不想我的朋友还不起地精声望。既然如此，勇士，你是来还地精声望的。莫蒂蒙先生，我想租用你们的地精飞艇，净化一片被诅咒的土地。勇士，地精的净化技术可是需要强大的龙类宝石，你一个10几级的冒险者，怎么可能有这种稀世珍宝？您说的是这个小玩意儿吗？什么？你真的有龙类宝石？怎么样？换你们的技术来净化厄运沼泽？不行，净化那片被诅咒的大地消耗太过巨大，你现在还不够资格让地精风险公司出手。不过，如果能向拉兹克家族证明你的价值，公司可以为你破例一次。怎么证明？就通过你的珍品任务寻找矿产，只要你能找到100处以上矿产，就证明你有被拉兹克家族培养的价值。这是我找到的矿产，应该足以证明我的价值。这怎么可能？勇士，你竟然找到了525处矿产，你的成就太惊人了！你远比我想象的更有价值。地精同意帮你净化厄运沼泽，而且你有资格真正拥有这本地精之书。希望你以后能铭记地精和拉兹克家族的友谊。自然，我还有一件装备，想请贵公司帮忙升级修复，还能修复吗？勇士，这是一件已经破损的神器项链，想要修复它，必须动用地精神器虚空神针，但代价极为珍贵。这个需要10亿金币加500万地精声望，或者1颗龙类宝石。
莫提蒙先生，那就用这颗龙类宝石修复它。幸好之前收集龙魂时有获得龙类碎片。这可是龙类，整个神域最珍贵的存在之一。这名冒险者是批发龙类的吗？从少，江南服是全球唯一一个出现神器的服务器。您怎么看江南服如今的格局？我一直关注神器哥和暴君，如果能把他们的装备买到 Speed， 真是花多少钱我都愿意。可惜啊，到现在我连他俩好友都没加上。我认为神器哥只是靠装备碾压，我想和他装备对等，堂堂正正一战。装备对等太难了，我判断短期内不可能出现第二件神器。快看，装备榜要刷新了！啊，第二件神器就这么出现了。不仅杀人不会红名，还可以隐藏 ID， 看来今后能玩的骚操作可就多了。剑南服开挂了吧？2件神器，我们服连件黑金都没有。我在江南服，但是没选在圣盔城发展，亏大了。现实中悬赏神器哥，游戏里留下电话和诱饵，摆明了就是想找到并控制神器哥。这种事，前世他们就没少干。我操，听这口气是神器哥呀！太秀了，还能匿名发言。我也听过幻视线下对玩家动手的传闻。我游戏中的朋友得罪了幻视，至今再也没上线过。神器哥，有种你亮出 ID， 躲在暗处血口喷人，就很掉价了。是个男人就出来亮个相，我幻视狂徒就想见识下你的神器有几斤几两。幻视还敢反咬一口，得给他们个教训。爷爷，我正找你们呢，就拿你们试试神隐项链的威力。哼！我操，怎么回事？老子屏幕怎么闪？老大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我怎么原地复活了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没看到有人打他吗？怎么一复活就死？一复活就死啊！老大，我刚还15级呢，怎么就死成1级了？怎么一夜回到解放前了？老大，不会是 bug 吧？我们去找神域官方，让他们赔偿。我看看，居然不是 bug。我尼玛，杀了我16次，把我从17级干回1级，这个匿名是谁？这个匿名，难道真的是神器哥？可是我怎么连对方的影子都没看到？听这意思，刚才狂徒无花果疯狂自杀，其实是神器哥出的手。老子攻击才刚100，尼玛就有人伤害破10000了。刚也没看到神器哥啊。神器哥牛逼，杀人于无形啊！我秒内秒了31条命，13000的伤害，隐身攻击，一个可以隐身攻击的人，自己怎么跟他玩？确定不是跨逼？饶命！我再也不敢笑你们穿不了高级装备了啊！老大，这个神器哥是开挂了吧？他妈还是隐身挂？不可能有挂，这次是我们栽了。继续在黑市悬赏神器哥的真实身份，老子要弄死他！好的，老大。另外，咱们的药水和装备商队出发了吗？老大，我们囤了1000万金币的货，几千个小号搬运，估计到时候最低能赚个10倍。很好，钱不能让暴君一个人独赚，他垄断火系药剂又如何？比得上我们幻视这么多人吗？兄弟们，一起去厄运沼泽发大财，说不定能成为下一个暴君，日入4700万呢！大兄妹，
我劝你不要囤货，否则全砸手里。货物怎么砸手里？根本不愁卖出去。另外，以后厄运沼泽的发展中心不再是远征军营地，而是东边的厄运海湾。厄运海湾在东海岸，也太远了吧？中间还需要经过高级怪区。劝你再等个2、3天再出发，到时候会有惊喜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莫蒂蒙先生，就以废墟为中心，开始净化这片土地吧。董事，如你所愿。不愧是龙类，太神奇了！这么大块地方，足够自己以后扩张的了。使用建成令，将周边海湾的2万公顷土地、1万公顷海洋，成为我的领土。祖龙城和龙有关，自己也是龙之血统，就叫它龙堡吧。你们30个去后面的大坑里挖掘远古材料，你们10个开荒遗迹，你们10个负责修建传送阵。等施工图纸生成完毕，交给机器人，让他们自动施工就行了。这才晚上10点就喊自己下线。自从身份戳穿后，这俩丫天天工会里和自己腻歪，又是玛卡又是王八汤。看来我不仅要在游戏工地里忙活，晚上还有2姐妹这片工地等着我呢。奥伦长官，为了响应您的号召，我已经在厄运沼泽修建了一座城池——龙堡。这简直不可思议！一座建立在厄运海湾的城池，对于远征十分关键。我将兑现承诺，组织一支远征军为你修筑城池。不过路途遥远，我想至少10天才能抵达。不用10天，在下已经在龙堡内修建了一座传送阵，瞬间就能抵达。什么？建立在厄运海湾的传送阵？这是要干嘛？怎么暴君大佬也在？昨天乘坐地境飞艇，今天和奥伦长官谈笑风生，太秀了。奥伦长官，我的城池可能有点大。勇士放心，我的大军是精锐，足以瞬间将你的城池建设完毕。奥伦长官，既然你答应将城池建设完毕，那么请开工吧。这也太大了，看来帝国军团也不用干别的，天天在这修城墙好了。幻视工会的药水清仓大处理。治疗药水4金币1瓶，无限量出售。1万多个小号，这才是大工会啊！这一下能赚个好几亿金币，比暴君都赚钱呢。我又多囤了4000万的货，能翻10倍价格卖出去。无花果老大英明。哈哈，暴君算什么狗屁？幻视很快就能取代暴君，成为神域里新的商业奇迹。什么？位于厄运沼泽东海岸，厄运海湾，一片片野生草药，一群群的怪物，处处是古老的遗迹。这地方位于沼泽深处，从圣盔城出发得个半月才能到。在这儿建城，暴君脑子有坑吧？暴君咋修的传送阵？要是真的，那我的货物岂不是？远征军一定没价值了，要我们不买了。笑死！幻视囤了几千万货，要全砸手里了。暴君大佬真是幻视的一城之敌。无花果老大，我们的药怎么办？说好的赚几千万呢，太操蛋了！这可怎么办啊？不带这样玩的，几千万的药水，再加上部分的人工成本，这下幻视亏大了。这里是整个城池的核心政务厅，龙殿。老大，你太牛逼了！这比在欧洲见到的新天鹅堡、温莎城堡都要来得壮观。会长先生，这难道就是我们以后的城堡吗？吉娜好喜欢。会长小哥哥，丽娜也喜欢大大的城堡哦。什么？断定这只是游戏，总比在现实中被渣男糟蹋好。老大，关于龙堡的未来发展，这里必定会成为一个超级商业中心，这里面大有油水啊！
药水维修生意垄断10倍价格，其他生意抽20%税，我们躺着赚钱。不错，不过我还有更绝的，传送门1000金币使用1次。老大，但是你绝啊！光明阵营又有神器又有城主，而我冥河连建成令都没有见到，这差距有点太大了。来人，会长有什么吩咐？请鬼子6副会长亲自出马，从内部毁了这座世界第1城。么么哒，小可爱们，我是你们的斗鱼小鸽子，今天就让小鸽子来带领大家一窥龙堡的奥秘吧。请选择你要传送的城市，传送到龙堡。不管了，传送。哇，这城堡好大，好雄伟啊！不会真传送错了吧？这里竟然真的是暴君大佬的龙堡啊！哇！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走去龙堡发大财！天啊，老子这就氪金1000块！我妈妈要也要凑一张去龙堡的门票，这波必须拿下！老大，我们1分钟就进账1000多万金币。等他们回龙堡补给时，龙堡的物价会让我们再赚一笔。老大高明，高额的传送费断了他们回圣盔城补给的念想，不得不留在龙堡消费。姐姐，这2个男人笑得好猥琐啊！他俩一个舔狗，一个奸商。这个龙堡真他娘的大！这个暴君在城内专门建了一座内城，想必里面一定有秘密。我们采取什么行动进内城？我刚好做了个隐藏任务，获得了10把大师级钥匙，开个内城城门轻而易举。正常来说，使用大师级钥匙等同于拥有大师级开锁术才对。怎么回事？我们明明隐身了。是真实之眼。这些圣骑士的真实之眼可以反眼，简直是刺客克星。不管是哪个部长眼来刺探龙堡，他也认证了龙堡的门和守卫都经得起考验。居然是他，仙城多，他可是日本间谍，是燕京府惊天间谍案的主谋之一。这也是他出现在江南府，看来我已经被日本特务机关盯上了。难度5S 级，什么逆天难度啊！独眼巨人部落里最低的巨人也有25级啊，暴君也才18级啊！龙堡不能破，难得前线有个据点，暴君快发放守城任务吧！疯了，没奖励还收钱！黑心城主，笑了，龙堡毁灭吧！会长姐姐，暴君哥哥疯了吗？暴君从不做没道理的事，从囤火系药剂到劝我放弃远征军营地，每一次信他都能避科。姐妹们听令，选出500名精英玩家，接手暴君的守城任务。还算这群小妮子有良心和识时务。这次任务怪物质量和数量一定不差，能在城墙上安全输出，收1万金币，太便宜他们了。全球的玩家们，5S 级的龙堡守城战即将开始。我们的世界第1城主暴君先生，竟然只集结了区1000人的队伍守城。比预想中夸张太多。完了完了！快回圣盔城，不然要被包饺子！怪物好多，
好吓人啊！暴君的攻击已经如此恐怖了吗？这甚至都还没暴击。暴君攻击再高，对于这个数量的怪物来说也是不够看的呀。就算一只怪物只能啃掉一点耐久，100万大军也能瞬间将城墙啃出一个大洞。20多级的怪物竟然破不了城墙的防御，这城墙防御有多高？不愧是远古代材料，完全经得起考验。下面怪物有点多，大家动动手清理一波吧。姐妹们，现在怪物全部堵在城墙下面了，成了肉靶子了。哈哈，1万金币，这个任务太值了！光战利品就不止1万金币了吧？还以为要死在这儿呢，血赚！我来为怪物上剑防 buff， 冰皇诅咒。输出交给我了，我强术。太棒了，姐姐，闭着眼睛都能命中一大片目标。我的经验值涨得好快。居然是纸糊的吗？是暴君的输出太爆炸了！独眼巨人之王，竟然是一头精英 BOSS。渺小的人类啊，你得罪了古神的后裔！有谁能告诉我，这城墙用什么做的？这个 BOSS 出场那么大牌子，但还是奈何不了自己的远古城墙。基克洛普斯之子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所有人一起攻击 BOSS！ 哇，怎么大家都沦落的跟我同一水平了？这头巨人一身岩石外壳也太硬了，40万血得磨到天昏地暗。队长哥哥，是本萝莉露一手的时候了。我们诅咒。这个 buff 最多减30%防御，对付这种动不动几百点防的血牛 BOSS， 堪称变态。减防技能可是物理心梦寐以求的神技，我真羡慕你啊，丽娜。完全就是暴君的独角戏吧？老大牛逼！这波守城经验不错，20级达成。我可不想被别人知道，大 boss 掉了什么好东西。诸位，下来捡战利品吧，每人只能捡自己的掉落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好耶，捡装备了！好多金币，发财了！可以买包包了！今天算是见识到了什么是捡钱。钱不算什么，经验才重要。权威起飞了！
500名精英全部突破了20级，已经遥遥领先其他公会。这么多战利品，最多的可都是自己的，这下可以捡个痛快了。会长哥哥，我的新技能火皇诅咒帮上大忙了吧？会长，我的冰皇诅咒的群体减防也很厉害，对不对？是，你们两个真是太棒了。会长一骑绝尘，2个女儿是超级隐藏职业，整个公会就我跟不上节奏。老大，有战士的装备吗？我要变强。容本会长先看一看，攻击减半，防御加倍，绝对神技啊！战士防御高，再来个翻倍，简直就是小 boss 了。这件盾牌怎么说？我玩神域就是想守护2个女儿，有了这盾牌，我就能守护她们。老大，我出1000万金币。啊，天狗这么有钱？喂，天狗，别哄抬黑金价格。不用了，这件装备你拿去用吧。你是离恨天的人，装备好点才不丢公会的脸。老大，我还是第一次接受这么贵重的礼物，那我就为公会做点贡献吧。这不缺钱的小弟，想赏他点东西都很费脑子。他真实身份到底是谁？会长爸爸，这次里娜出了好大力气，你要奖赏人家。会长爸爸，人家也要。 2个小丫头为了获得装备，已经开始喊爸爸了。老大真是什么都好，就是能不能别当我女儿的爹呀？橙色技能，想不到独眼巨人王爆出了我梦寐以求的减防技能，以后任何 BOSS 在我面前都是纸糊的了。爸爸，我们升级了！爸爸，你送我们的装备太好用了。 暴君先生，原来你都当爸爸了，真是变态！哦不，真是意外啊！老天爷，救命！别再给我桃花运了！玩了1天了，去放松放松。糟糕！是她，吉娜丽娜的小姑妈。谢谢先生。你没事就好，我送你回去。隔壁竟然住着一位小帅哥，还送我回房间。我明明是单身主义者，这是怎么了？有点奇怪，对方一开始距离自己1米多远，怎么突然出现在自己身后？首富家的女人真是一个比一个漂亮。她给我这纯金名片是什么意思？ 想让我联系他吗？还是有人声明一步快，步步快的真理啊！这俩丫头，自从搬到这里之后，天天半夜做梦喊爸爸，你们真是够父女情深的。难道自己老了？怎么会有男人对自己没兴趣呢？还是说他是一个 gay？ 自从龙堡交给第1号打理，真是越来越繁华。帝国军团的入驻、城防问题也解决了，我也是时候推巨龙觉醒的第2章了。精灵的地盘在圣盔城的西北方向，最近的精灵城池是曙光城，是翡翠之龙沙拉萨最喜欢降临的地方。看来要到达那边的精灵圣殿，起码要赶好几天路。哼！恭喜您发现了冰溪谷。竟然是一名黑暗精灵妹子。黑暗精灵颜值可谓首屈一指的种族，但他们是被精灵王国抛弃的族群，是玩家可随意杀戮的野怪。前世他们都加入巫妖龙的地狱世，在末日战争中，他们可谓是人类的噩梦。前世不少华夏强者就死在他们手上。作为敌人，不需要怜悯他们。朱尔利斯，继续跑啊！朱尔利斯，难道是他？老大，这个 NPC 有名字，可不一般。这个黑暗精灵太漂亮了，杀了真可惜。他不向咱们发布任务，留着也没什么用，杀了还能长点精灵王国声望。就这样结束了吗？各位，对一名妹子动刀动枪，不太好吧？你是暴君？
我需要一名黑暗精灵来交任务，你杀了他，顶多就报几百金币，让给我，我出2000。哼，这点钱就想打发我们血战？什么交任务？神域康康系和 NPC 亲密互动系统，我看你是想买它回去亲热吧？别怕，我是暗月氏族的朋友，在这里等我，我带你回暗月氏族。暴君，这里是曙光城，我们血战说了算。不要钱，那都去死好了。你敢杀我们血战的人，就算是 Speed， 也要给我们血战3分面。丑恶的高等精灵，你们去死吧！这闪避太变态了，简直是刺客天花板。不愧是前世一人团灭燕京军团精锐的魅影女王，想不到被称为人类噩梦的魅影女皇，此时竟如此弱小。在前世，她半年内就会被巫妖龙蛊惑，舍弃精灵肉身，彻底堕落成王子。后来她组建了黑精灵暗月王国，并加冕为魅影女皇。在末日之战随地狱军团入侵地球，现在卓尔丽丝还没有坠落，我必须阻止她，也变相削弱亡灵势力的力量。到了，谢谢你救了我，还护送我回暗黑精灵营地。我们被高等精灵追杀，父亲和所有男性族员全部战死，暗月氏族只剩100多人。同是精灵一族，何必自相残杀？或许中间有误会。你在替那些卑鄙的高等精灵说话。丁，您引起了卓尔丽丝不满，好感度减10。黑暗精灵还真是善变啊，随便说句话就能翻脸。死壁的工会的人也开始攻略黑暗精灵营地了。通少，终于搞定看门 NPC， 可以进黑暗精灵营地做任务了。好，黑暗精灵在刺客上比高等精灵更强，说不定能拿到高级转职书，对你提升巨大。咦，旁边的人是暴君？暴君，我好不容易才进营地，他居然被美女 NPC 直接带进来了。暴君不是在龙堡吗？从圣盔城到冰溪谷，正常赶路得10天半个月吧？离谱！一来就接到了黑暗精灵的任务。 Zero， 别管暴君了，先进去接任务。你是我们头号选手，不能输给他。明白。一个靠传奇装备的奸商而已，我迟早超越他。这简直就是女儿国啊！一个比一个水亮，太漂亮了！我要截图供起来。Zero， 必须拿下这个营地。那个女族长我要定了，市场给你500万奖金。恭喜聪少找到真爱。Speed 会成为世界首个攻略女 NPC 的工会。勇士，很高兴有一位高等精灵愿意追随暗月氏族，但我们现在还信不过你。尊敬的族长，这是我的诚意。勇士，您的诚意令人感动，我想我们可以成为朋友。哇，那么族长，请问有重要任务交给我吗？暗月氏族的确有一项极为重要的任务。不过，暗月氏族无法将这么重要的任务交给高等精灵。你的礼物离我们的信任还差1000倍。1000倍的礼物，这是好几亿金币啊！比暴君都黑。黑暗精灵果然不能信。这暗月氏族的好感提升简直是地狱难度。我该不会步着搞笑老哥的后尘吧？不知我在重建龙宝时顺手捡的草药能不能用得上？这真的是传说中的龙舌草。啊！你不仅救了我的女儿，还带来龙舌草。勇士，你是暗月氏族真正的朋友。这位勇士，我们有要事要谈，能否请你出去一下？这个暴君竟然抢我的女神！勇士，您可知暗月氏族为何如此看重龙舌草吗？不知。我们本是高等精灵，世时战争被混乱之龙污染，堕落为黑暗精灵，遭到精灵王国放逐追杀。为了生存，我们培育出终极刺客职业魅影刺客，而龙舌草就是进阶的关键。现在
卓尔是暗月氏族唯一的魅影刺客。卓尔，向勇士展示一下自己。好的，母亲大人。有切入，有爆发，技能还能随基数而提升，这是一个近乎 bug 的职业啊！怪不得前世的燕京保卫战争，卓尔能扛着几十万人的攻击一血未掉。有了这么多龙蛇草，我想你们可以培养出更多的魅影刺客了。到那时，暗月氏族再也不怕高等精灵追杀，还能挣脱暗影侵蚀。母亲。脱离精灵王国后，我们失去了翡翠之龙的庇护，成为了被神抛弃的子民。为了活下去，我们向巫妖之龙寻求力量，亡灵之力驱使我们堕落，我们已无法回头。母亲，但我们的子女，他们还有救。卓尔，答应母亲，任何时候都不能动用你的白骨项链，否则你也会变成一具没有感情的枯骨。勇士，暗月氏族即将覆灭，要么被杀戮殆尽，要么坠入亡灵世界。你能帮助我们吗？交给我吧。寻找神器什么的，最喜欢了。小心，这是岩石傀儡。减速匕首，魅影闪烁，背刺一击，魅影杀戮，勇士，巨石山谷非常危险，您要小心。有卓尔在，我的安全肯定没有问题。谢谢勇士一路上给了我那么多龙蛇草，我感觉变强了很多。BOSS 呢？勇士，他没有起死的弱点。我的攻击不足以杀伤他。不急，你先拉仇恨，剩下的交给我。勇士，他的防御像消失了一样，可惜我伤害还是不够。伤害，这里交给我吧。结束。快看一看。有没有爆出那2件神器？破损的神器碎片，神器来的这么容易？果然没那么简单，得回去问清楚。勇士，感谢你为暗月氏族寻找到了2件失落的神器，但可惜它们损毁严重，在前往影龙巢穴之前，您必须先修好它。我就知道。那如何修复呢？能修复神器的只有月光宝石，它就在供奉翡翠之龙的精灵圣殿中。最近的精灵圣殿就在曙光城，我让卓尔丽丝陪您一同前往。哇，这里就是曙光城吗？乖，把冬帽戴上，别被人认出来了。看来真是没见过世面。被驱逐者不得入内。卓尔，你在这等我，不要走远。龙堡能种植这些美丽的鲜花就好了。
这么多月亮宝石，随便拿2块就修复神器了。贪婪的人类，希望你不是在觊觎属于本龙的宝石。啊！你长得还算顺眼，就扣你1点好感吧。老子只是摸摸，没有偷，只是想不到建模好也能吃到红利。你虽身负光明之龙任务，但实力太弱，又是人类血统，本龙信不过你。重活一世，这头母龙还是这么毒舌。听闻精灵王国正受暗影侵袭，我希望能出手相助。那个丑八怪巫妖龙马尔蒂斯，一直嫉妒精灵的美貌和才华。现在他派出了比他更丑陋的爪牙影龙，在迷雾山脉建巢，将魔爪伸向堕落的黑暗精灵。凡人，你有3个选择：第一，杀1万名黑暗精灵，仅是投靠影龙之辈；第二，杀死10名亡灵精英级 BOSS。这母龙提的任务对自己来说，貌似也不是很难嘛。第三，放弃任务。啊！竟然劝自己放弃任务，这头母龙太过分了。龙神，在下希望能一劳永逸，直接端掉影龙巢穴，让亡灵势力彻底从迷雾山脉消失。反正我的史诗任务也要捣毁影龙巢穴，正好一次完成2个任务。哦，没想到你竟然有勇气挑战影龙巢穴，很好，你是这些年本龙见过的最有勇气的人类。凡人，本龙会安排一群炮灰将影龙引开，到时就是你出手的最佳时机。当然，这并非本龙看好你，而是出于对弱小生物的怜悯。等老子变成巨龙之后，第一个就收拾这头母龙。看这是什么？曙光城竟混进了一只黑暗精灵！会长，我看到暴君进了圣殿。暴君不给血战面子，那就先杀了他的任务 NPC。卓尔那小丫头又扣好感了，一定等急了吧？答应带她逛曙光城，给她买几件漂亮的衣服，涨点好感，还能大饱眼福。啊！哇！血战上千人围攻一个 NPC， 这是神仙吗？一直 miss。血战丢脸，连 NPC 一滴血都摸不到。不对，这个 NPC 之前的闪避还没有这么高。照明弹发射！这群混账竟然对你出手！亲爱的勇士，你终于出来了！暴君出手了！这是什么技能？一招控住了几百人，太 bug 了吧！哇 ！NPC 也会开挂，这才是神级刺客！千军万马之中来去自如。别管这个 NPC， 大家集火秒掉暴君！他弓箭手就是个脆皮！老大，我看不必了，除了我们俩，已经全军覆没了。我们血战到底惹了什么怪物？曙光城第一防弹血刺一下就被秒了，2个人屠了上千人，这也太变态了！都是卓尔不好，惹了那么大麻烦，我们快跑吧！曙光城的护卫会追杀你的。真是个倔强的傻丫头。跑？该跑的是那群偷袭你的人。走，我带你报仇。哇，原来是个银发黑暗精灵少女！同样是精灵，黑暗精灵好看太多了。从少失恋了，迷上黑暗精灵，连嫩模也不约了。不仅没搞定暗月氏族的任务，还在任务上输给暴君，简直太难以接受。从少 Zero， 快看论坛，暴君带着一名黑精灵妹子把血战给灭了，在圣殿门口灭了血战1000号人，接着赌复活点，杀到血刺连掉7级，再也不敢上线了。这么漂亮的 NPC 竟然和暴君在一起，不能忍！要是上次我们接到暗月氏族的任务就好了，什么都被暴君给抢先了。亲爱的勇士，我们下一步去哪里？下一步是找到几颗月光宝石，不过比较困难。亲爱的勇士，卓尔或许能帮上你。卓尔，你有什么主意吗？老子不是故意的，估计又要扣好感度了吧？啊，还可以这样，看来以后多要动动手才行呢。出发前，母亲大人给了我一张地图。
直达圣殿内部的通道，那不是可以隐身进去偷月光宝石？开启神隐模式。要赚大了！捡一颗居然要1秒钟，神力只剩58点，一旦枯竭就会被门外的翡翠骑士看见，看来不能爽拿了。神力药水，有了这个就可以一直开启神隐，将这里的宝石全带走，就是味道有点怪。这母龙白天那么嚣张，这下把你家偷得干干净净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可以加10点神力，那归我了。快撤，母龙要来了！真是乏味，生活没有一点乐子。在秩序神龙大人降临之前，日子真是难熬啊！看来又只能自己陪自己玩，度过漫漫长夜了。是谁敢偷本龙的宝贝？我私下的秘密可不能传出去，不然神龙威严就要碎一地了。偷窃的事情一定不能让那头母龙知道，否则我100条命都不够死。这都是营地外的玩家送的，帐篷内放不下，只能摆外面了。是暴君大佬！那个黑暗精灵妹子就是神域第一女神卓尔丽丝，见过啊！全是冲美女 NPC 而来的吧？可惜你们的礼物落在这黑心女族长这里，算是打水漂了。勇士，您真的带来月亮宝石了吗？修复成传奇至少要1颗，想恢复成神器碎片至少要100颗。我想，其实对你来说也很难办到吧？在下带回来1000颗。勇士，接下来我们将倾全族之力修复神器，期间守护法阵的任务就交给年轻的你们了。交给我吧。启动法阵，修复神器。快看，法阵飘着武器，难道在锻造神器？冲进去看看吧。找死！门口有暴君和 NPC 守着呢。卓尔，送你一件衣服。真的？卓尔已经好久没有换过新衣服穿了。绝对漂亮。怎么样？喜欢吗？哇，卓尔喜欢。在精灵圣殿摸回来的好东西，我已经有加百列之意。给卓尔装备，把他闪避堆到100%，无敌了。好漂亮，谢谢勇士。这算啥？之后还有别的好东西，都给你。梅丽斯族长，我想知道，修复神器是不是要付出什么代价？是的，暗月氏族能坚持到如今，完全是借助亡灵的力量。我预感在修复神器之后，我和法阵内的族人将坠入亡灵的世界，所以勇士，卓尔，以后就拜托你了。放心吧，卓尔还有暗月氏族的未来，都交给我好了。勇士，成功了！感谢您提供的月亮宝石，使得神器修复的结果远超预期。双倍攻速，6倍暴击，配合上魅影杀戮杀人后技能刷新的效果，卓尔直接起飞。而这把魅影神功虽是绝世神功，但可惜并不属于我。勇士，这把神功能修复，离不开您的巨大贡献，所以暗月氏族愿将神功暂借于您。若您能成功扫荡影龙巢穴，那么我族的这把神功将真正属于您。看来只要通关影龙巢穴，就能同时完成2个史诗任务，简直不要太爽！啊！出大事了！快看装备排行榜！这神器不属于我，所以无法隐藏。一件5星传奇已经遭人嫉妒，现在神器在手，更遭人恨了。一件神器至少10亿，拿到手这辈子都不用奋斗了！哇！兄弟们，暴君是个大红名，杀了他能爆神器呀！
拼了！爆神器，一辈子衣食无忧。杀鸿明天经地义，兄弟们一起杀，爆掉暴君的神器！看来又要大开杀戒，弑神宫的机会来了。哼！一剑秒300个玩家，还是人，这伤害就是第2个神器哥。兄弟们别怕，这是神器的威力，只要我们得到了神器，我们也能一剑300杀。神器，这就是神器啊！冲啊！爆掉神器！杀了暴君！明明是自保，反倒成了带称号的超级大红名。不过这称号倒是不错 ，PK 神技，惩罚适中，但我有超级重生戒指和恶魔血瓶，基本死不了。啊！你们，我们借用了太多亡灵之力修复神器，即将彻底堕落为亡灵。怎么才能救你们？来不及了，我的肉身最多只能维持1周，所以我把卓尔和这些孩子托付给你，他们还能维持1年的肉身。希望你1年内得到白骨钥匙，解除他们身上的亡灵腐蚀。萨拉莎说会派一群炮灰引开影龙，那时便是最佳时机，说不定1周内就能端掉影龙巢穴，就能救下这群如花似玉的暗夜氏族精灵们。母亲，卓尔不要离开你，不要你变成亡灵。卓尔，你要学会坚强。暗月氏族曾是统治曙光城的高等精灵，即便被神抛弃，暗月终有崛起之日。母亲希望有一天你会强大到让神为当年抛弃暗月而后悔。母亲，卓尔会的。2个族群必定走向对抗。沙拉萨对子民太任性，说弃就弃，之后必须让他吃苦头。影龙巢穴在冰溪谷西面，迷雾山脉的深处。必经之路得穿过7个精灵城镇。果然，论坛一动员，100万玩家响应猎杀我，走到哪儿都躲不开。卓尔，为了省事，一路上只能隐身赶路了。隐身技能总有冷却的时候，被他们摸到我要去迷雾山脉的企图，这下麻烦了。这也太多人来围堵我了吧！凡人，黑水堡垒是影龙生产骷髅怪的工厂，曙光城一进攻，影龙必定会亲自防守，到时本龙会施法困住他，你趁机捣毁影龙巢穴，这是你唯一的机会。好一手调虎离山，所谓远征军就是他口中的炮灰，正好我也来添把火。暴君，算你有种，一人挑战100万玩家，就让你死个明白！哼，暴君，你真是膨胀了，你是自作孽不可活。暴君死定了！老子到时一定准时到。本姑娘佩服，一人单挑100万玩家，拿命来！为你们准备了个惊喜，希望到时候你们能喜欢。观众朋友们，黑水堡垒周边已经聚集了100万玩家，大家都在等暴君出现，就连 Speed 的一哥也来到了现场。老大，暴君不会不来了吧？不会，他把我们骗到这里来，只会自毁名声。就算是骗局，咱们直接传送回曙光城，没有任何损失。啊？怎么回事？尼玛没等来暴君，竟然等来了一头巨龙！渺小的凡人，你们竟敢闯入阿洛斯的城堡！我赐你们以死亡！影龙，阿洛斯，不正是盘踞在迷雾山脉的亡灵巨龙，还是一头常年巨龙？我操！快下线！没有，空间被锁死，下线角色会被偷管，跑不掉。这一定是暴君的阴谋，我们都被暴君坑了！君，你好狠！
我这手不杀你，誓不为人。亲爱的网友们，我想我们今天见证了神域历史上的第一惨。一群逗逼，一头成年巨龙再来100万个玩家都扛不住。卓尔，这个戒指戴上。哇，戒指！亲爱的勇士，这真的是给卓尔的吗？只是送件装备，小丫头会作业了吧？看来这位未来的魅影女皇已经越来越喜欢自己了。BOSS 养成计划搞起！卓尔，我们行动。嗯。原来是一只可怜的黑暗精灵，想必你也和我一样被高等精灵迫害了吧？我们都是被神抛弃的子民，我选择了坠入亡灵，而你走了另一条路。你的勇气令我敬佩，动手吧！杀了我就可以进入死亡之山，寻找解救氏族的白骨钥匙。黑暗精灵，我祝福你，希望你的族群能一直生活在平静之中，避免陷入众神之间的纷争。若不是翡翠之龙和高等精灵容不下一族，以及血脉受污染的黑暗精灵，哪有这么多烂事？勇士，卓尔以后也要成为一名神，守护暗月氏族，守护所有黑暗精灵。好，那我就准备成为神的男人。看来这头影龙没少搜刮民脂民膏啊！这些都是各个氏族进贡的。为了满足阿洛斯，我们暗月氏族几乎献出了全部财富。想必附近地域被污染，都是这台机器的功劳。不过在摧毁它之前，必须先找到白骨钥匙，那才是拯救暗月氏族的关键。难道母亲大人没救了吗？白骨钥匙是任务道具，一定会存在。我竟然被秒了！隐身单位偷袭，若非超级重生戒指，我现在已经回城了。竟然是一头巨龙，幸好我是成年巨龙。那头母龙为什么不告诉自己，还有一头小龙在守着巢穴？残忍，能接住本龙一击影杀还活着，已是你此生最大的荣幸。不过也仅此而已了。本龙将赐予你死亡。挨中一下就是被秒杀，太快了！我居然连使用技能的空隙都没有。亲爱的勇士，现在是卓尔出手的时刻了。我会为你扛住这头巨龙，请你尽情的输出吧。傻丫头，不过接近100%的绝对闪力，外加能3次复活的复活技能，短时间内应该能扛住。不愧是巨龙，这个龙威光环比得上一件神器。这下卓尔不再是100%了，危险！卓尔好没用，才不是，因为卓尔，我才能把巨龙的防御减到底。卓尔，你先离开山谷，这个 BOSS 交给我。哼，我要使用终极大招了，必须把这头龙打到跪地求饶。可笑！你不过是趁我父亲不在，偷闯巢穴的弱小叛人。
超级重生戒指也只剩下7次使用次数。恶龙，今天老子就让你明白明白，谁才是你爸爸！这是隐身，我大影遮眼竟然无法反隐。卑鄙的凡人，你出来与本龙一战！谁出来谁是孙子！卑鄙的人类，本龙要烧死你！恐怕你等不到那天了。终于找到了。亲爱的勇士，您真的做到了！你是天底下最勇敢的人。钥匙拿到了，我们可以去救你母亲了。谢谢你，真的谢谢你。老子竟然被一个女 NPC 强吻了。我们现在就回去拯救暗月氏族吧。嗯。